顺河坊，何须宗山脚下的小镇。再过3天，就是何须宗1年1度开宗门招徒的日子，所有人挤破了头，都想来碰碰运气。万一就踏上仙途了呢？想我1个月前还是个21世纪的社畜，一觉醒来穿越到了这个陌生的世界。好在我激活了随身携带的磁条复制系统，只要不间断肢体接触目标1分钟，就能查探并复制对方一个天赋磁条。1个月1次机会，为了复制个有用的磁条，我变卖家产，天天请客拉关系，硬凑这1分钟的接触时间。结果，真他妈坑啊！2两银子，个绿色品质网上的词源都没有，这概率是拼夕夕赞助的吧？3天后就是何须宗1年1度开山门招徒的日子了，得抓紧时间复制一个像是炼丹、炼器、制服这种能赚灵石的词条才行。把东西交出来，别逼哥几个见血！这鬼地方，难不成真的刷新精英怪了？是本地的武道混混。我现在可是个没修为的凡人，打不过。修仙第一准则，少管闲事，多活命。溜了。明明是你们自己挡路，还敢赖我撞人，让我道歉，你们也配？知道本姑娘是谁吗？我管你是谁，撞了人，要么交钱，要么陪哥几个乐呵，这事儿也算完。无耻！我大伯可是何须宗丹峰长老风阳，等我回去，定要让他扒了你们的皮，扔去喂妖兽。大姐，你脑子进水了吧？上来就自报家门，还要杀人全家，你这不是逼着他们灭口吗？你大伯是何须宗丹峰长老，正是。你们3个凡人现在跪下来磕3个响头，本姑娘还能饶你们一死？救还是不救？这女孩的大伯是长老，那她身上的天赋条绝对差不了，很有可能会是蓝色。拼了，富贵险中求。那你就去死吧！到，尔等鼠辈，看我法器震天雷！法器？顺河网的巡查队这么快？老子跟你拼了！好恐怖的法器，不想死就跑！老大，我们被骗了，这就是个唬人的玩意儿！敢耍老子，追！系统，给我查看这丫头的属性。蓝色，还是炼丹天赋。发财了，老子这波终于开出 S2了。系统，复制丹火一控天赋。你个登徒子，放开本小姐！逃命呢，你能不能别闹了？逃命！睁大你的狗眼看看，这里是何须宗的地盘，谁敢在这里杀人？这还真是个极品蠢货，没看见刚才人家刀都拔出来了吗？小兔崽子，今天非扒了你们的皮！靠，还要半分钟，算了，放弃这蠢娘们给他们。何须宗巡逻弟子，完了，这丫头不会要告我非礼吧？快把他们都抓起来，全杀了！你个毒妇！何人敢在我何须宗地盘闹事？给我拿下！哎，没抓我。喂，没看见本小姐被抓了吗？搞了半天，压根不认识，赶紧溜！哎，你干什么？闭嘴！成了 ，S2 到手。喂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谁会认识你这种泥腿子？不知道就行。哎呦，我的屁股！别让我知道你是谁，不然我一定要扒了你的皮！拜拜了您嘞！只有硝烟味，毫无灵气波动。陈师兄，周围完全没有斗法痕迹，连一丝灵压残留都没有。怪得很，那声响明明惊天动地，怎么会完全没有异常？这到底是什么法器？魏长老，可有发现异常？回长老，路上遇到3个凡人追逐一男一女，弟子已释放威压震慑，此处未见修士斗法痕迹。本座问你，我何须宗立宗之宗旨何在？承天命，护苍茫，镇妖邪，佑生民，为正道之砥柱。见百姓有难，为何不救？凡人也好，修士也罢，皆是我何须宗必佑之生民。弟子知错。溯源险迹，怪哉，闹出如此惊天动地的声响，竟连半点灵力变动都没有。这股焦糊味怎么和丹峰那几个老家伙炸炉时的味道一模一样？难道有人当街炼丹炸炉了？我在瞎想什么？此处应无大碍，尔等继续巡逻。是。等我找到我大伯风阳，定要扒了你的皮！何人在直呼丹峰长老名讳，还不速速现身？你是何人？为何在此口出狂言？你是何须宗的长老，我要找我大
收声！你大伯是何人？我叫风灵儿，我大伯是丹峰长老风阳。你不是应该由接引使护送吗？怎会独自在此？半路遇到妖族伏击，接引时根本打不过，我差点死在路上。好不容易逃进顺和坊，又遇到3个臭流氓调戏我。最可恨的是有个登徒子，放了个震天响的东西吓唬我，还攥着我的手硬拉着我跑。长老伯伯，你一定要把他找出来，我要扒了他的皮！要破案了，这男的明明是救了他，他不仅不知感恩，还要恩将仇报。这丫头是个彻头彻尾的白眼狼啊！闭嘴，我带你回山门。风阳那老家伙怎么会有个这副德行的至亲？草标没动，门没被推过，发丝未断，没人翻墙从里面开过门，树叶还在，窗户安全，暂时安全了。对了，系统好像后面还提示了啥？首次复制奖励，紫色，承担100%。原本只是蓝色的，首次奖励居然直接升阶成了紫色，哪怕练出的是垃圾，只要100%能成，老子就是修仙界的印钞机啊，爽！这就是真正的仙境吗？何须宗开山门了，我的修仙之路就从今天开始。好家伙，这春玉一样的架势，全大陆的武灵根废柴估计都跑来这里面试了吧？你也是刚满年龄头一回测灵根吗？不是，我去年去过玄剑门，人家连外门都不收，所以才来何须宗试试。是啊，咱们这些4、5灵根的废柴，也就何须宗肯收留，哪怕扫一辈子地，总比回老家种田强啊。废柴吗？既然大家都这么想，那我这个绝世废柴混进去就更稳了。2位兄台，我爹说我从小摸玉石就发热，肯定有灵根。若有幸同入山门，大家互相照应啊！好说好说，以后互相照应。这位兄台，以后也互相……兄台，你这脸色是身体有恙？无碍，我身体极好的。拿着，这是我家厨子做的桂花糕顶鳄，招徒在引灵殿，还得爬好长一条登山梯呢。你这身子骨，别半路晕过去了。这副半死不活的酸样，这小胖子心肠倒是出奇的好。唉，我怕我爹说我天赋异禀，只是安慰我，万一我没灵根可咋办啊？放心，你肯定能顺利进宗门。嘿嘿，那就承兄台吉言了。我这么笃定是因为刚才探索的时候看到了他的罕见双灵根，全是极品炼级天赋。这胖子要是早点遇到，我肯定复制他的资历。我叫陈金宝，今年18，兄台你呢？我姓白名陈，今年19了。19？你咋晚了1年？家里穷，我一个人守着破屋子熬了2年，才攒够路费。对不住白兄，我嘴贱，我真不知道你这么惨。小胖子真好骗，不过原主确实挺惨。即刻起，列10队登山测灵根，寻衅滋事者取消资格。好浓郁的灵气，这就是仙门。藏头露尾，鬼鬼祟祟，也配登我何须宗山门？靠，大意了，人家这是灵石扫描，我这现代化装束简直是关公面前耍大刀。师兄恕罪，弟子身体孱弱，为求自保才作此伪装，绝无冒犯。弟子这就卸妆，立刻卸。入山后，循石阶直上引灵殿，切记莫要再弄这些惊扰视听的手段。师兄教训的是，弟子铭记于心。哎呦妈呀，吓死我了！白兄，你刚才那是变戏法呢？不对，我有身体强健的天赋加持，这石阶怎么像绑了铅块一样重？重力阵法，越往上压力越大，这哪里是登山，这是在过滤废柴啊！不行了，不行了，白兄，你先走，别管我。歇会儿吧，我也走不动了。差点忘了这个。白兄，来，这是我老爹花重金买的凝神补气丹，比桂花膏管用，你也整一颗。还没进宗门就开始嗑药，这妥妥的氪金玩家。多谢陈兄，丹药贵重，我还能再撑一段路，你留着关键时刻用。嘿，客气啥？过了今天，我打死也不爬了。松快了那么一丝丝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瞬间觉得浑身是劲儿了？轻松多了。陈兄这丹药果然够劲，轻松多一丝丝。腿抖成这样，再歇会儿吧。不行，超时就算淘汰，明年打死也不爬了。越往上压力越大，双腿简直像被钉在了台阶上。太舒坦了，我又活过来了。这等瞬间恢复的手段，简直神了！这就是真正的仙门底蕴吗？切勿拥挤喧哗，随意拆队者取消资格。只是外围大殿就如此气派，这就是修仙者的手笔。爹总说没进何须宗是他一辈子的遗憾，今天我算是懂他了。是啊，若不能跨进这道门槛，此生都将无法释怀。白兄，这日头是要把咱们晒化了才开门吗？应该快了。老朽莫鹤年执掌玄顶峰，
旁边这位是凌霄剑锋锋主温若寒。今日测灵根由我2人主持。见过2位长老。依次上前，手按引灵剑，开始。别怕，你肯定没问题。禁毒双灵根！我操！白兄，你嘴开过光吗？双灵根，好小子，入我玄顶峰，老夫保你。炼气耗时，不如剑修速成，修剑道才是上佳。剑道什么剑道？他是后土成炉。我亲自教你剑道。妈耶！莫长老，温长老，我一个还没入门的小卡拉咩，选哪边都得得罪人啊！以后还怎么混？白兄，救命啊！哎呦我操！别搞我，我只想安静苟到大结局啊！修行是一辈子的事，选你喜欢的就行。温长老，晚辈辜负您的厚爱了，弟子愿入玄顶峰修习炼气之道。哈哈哈，好小子，有眼光！你这小子，上前来测试吧。哇，好漂亮的光！五行波杂，竟是5灵根，可惜了个沉稳的性子。接下来的测试就劳烦温长老了。白兄，我在内门等你。多谢师兄，半只脚终于踏进仙门了。诸位，在下外门执事王坤，跟我来，前往外门居所。哇，仙家法宝！上来吧。偏偏有金光挡风，连气流都感觉不到，这体验感简直比坐头等舱还稳。修仙界的手段果然牛逼。这里是外门鱼谷，这些木屋就是你们的居所，1人1间。这是宗门基础引气功法，尔等自学研读。密密麻麻全是文言文，这玩意儿让我自学，会走火入魔的吧？喂！讲书堂有长老开课，讲什么看长老心情。若是想专听丹道、剑道，去执事堂交贡献值。贡献值是硬通货，换功法、法器、吃饭都靠它。去任务堂接活能得贡献值。各自去挑木屋吧。这间不错，邻居少，不引人注意。完美狗王基地，能1个人睡1间房，还要什么自行车？担惊受怕了1个月，终于能安稳的睡个觉啦！不行，还不能睡，先看看何须引气诀。诚心凝神，吐纳寻源。这文言文的内容比当年背《离骚》还费劲啊！感受到了，快引到丹田去。怪不得说5灵根是废物中的废物，这还修个屁的仙啊！聚气比别人慢10倍，照这速度绝对不行。修仙界肯定有辅助聚气的丹药，就算买不起，老子有100%成丹的极品天赋，未必不能自己练。执事大人，弟子白晨因5灵根体质特来请教，宗门内可有辅助聚气的丹药？聚气丹自然是有，去丹药房凭贡献值兑换。多谢提点，敢问执事，弟子该去何处赚取贡献值？西侧任务堂。让本大爷看看修仙界的新手任务都有什么好差事。这他妈全都需要修为打底，我一个刚入门的凡人连扫大粪的资格都没有吗？扫地都要修为，这零修为能干的活怕不是得抢破头？师兄，请问那辟谷丹任务材料可用凡俗银两兑换？材料在药房换，1点贡献值1份。没贡献值不能换材料，没材料就不能炼丹，没丹不能换贡献值，这是个死循环啊！可用白银兑，100两换1点，换吗？换！师兄等我，银子在修仙界就是废铁，赌了！启动炉火纯青，成丹100%天赋，让我看看100%成丹的外挂到底有多强。有米香味了，这对吗？对的吧？这味道是辟谷还是毙命啊？我操，这他妈是用脚踩出来的吗？已成丹，请出炉。老子又不吃，干他娘的！怎么样？我就说擅长的饭菜不错吧？啊，太香了！这是谁家的粪坑炸了吗？大眼睛，准是那个白晨，大半夜不睡觉，躲在屋里瞎煮什么呢？走，去执事堂告状，让执事来收拾他。石峰，怎么了？执事大人，救命啊！执事大人，这般大呼小叫，成何体统？禀告执事大人，那个白晨他在屋里煮。你说他在屋里煮？荒谬！随我去看看。世峰，这懒狗今天怎么像疯了一样？世峰，停下，回来！这也太臭了！我操！你这死狗，这是我辛苦炼制的丹药啊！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在宗门居所私煮秽物！执事大人，弟子在屋里好端端的炼丹，
你这狗突然冲进来踹我的门，吃我的丹药，怎么反倒成了我的不是了？你管这东西叫丹？辟谷丹，谁吃了这玩意儿还能吃得下饭啊？可不就辟谷了吗？我操，狗吃就算了，连执事大人居然也吃！味道没有想象中的不可接受，确实是辟谷丹，虽然形制粗陋，辟谷的药一点不差。合着执事大人，你以前真品鉴过啊？不然这对比怎么来的？我的辟谷丹啊，现在材料全毁了，我以后的日子可怎么过啊？罢了，是我的灵兽毁了你的丹药，这一锅辟谷丹的贡献值我赔你。执事大人明察秋毫，这里是32颗成丹，算上被狗吃的凑个整，一共60颗，成会6点贡献值。你尚未引气入体？刚入宗门，尚未引气。炼丹需引气控火，一个凡人徒手就搓出了药效十足的辟谷丹，究竟是瞎猫碰上死耗子，还是真有本事？我得考考他。你在此等我片刻。你再做一次，我看看。执事大人，做好了。他又吃了一口。与上一锅分毫不差。弟子刘晏见过丰阳封主，免礼。何事？弟子在外门发现一丹道奇才，新弟子白晨，武灵根凡人，他仅凭材料清丹，用反火石锅和直觉，成功熬煮出了辟谷丹。弟子亲自监考，确认无误。无灵气，反火石锅，纯靠直觉。你确定？弟子以修为担保，绝无半句虚言。带路，本座要亲自查验。封主，封师妹又把晚饭全砸了，说不放他出去就要绝食。你告诉他，何须宗不是封家别院，若还不知收敛，明日就给我滚回家。是，弟子遵命。封主，前面就是白晨的住处。白晨这小子在屋里熬那个，都把封主熬来了，我没听错吧，封主？白晨，这位是丹元峰丰阳封主。丰阳，那不是风灵儿的大伯吗？他不会认出我来报仇的吧？弟子白晨见过封主。你再熬制一次，我看看。遵命。这是在做大锅炖吗？没有一步符合丹道规范。封主，好了。封主，可是没成，难道我的100%成丹天赋失效了？不，这确实是辟谷丹，这是辟谷丹丹方，按上面的要求再试一次。直接给丹方，这可是宗门机密啊！好香啊！他大爷的！要是他一开始熬出来的是这个味儿，我们至于去找执事告状吗？无灵气辅助却能成丹，若他不是武灵根，这等天赋必定惊世骇俗。封主，这我知你急需聚气丹，往后炼丹有不懂的，可来丹元峰寻我。若你能成功筑基，我便收你为亲传弟子。多谢封主栽培，弟子定不负封主厚望。走吧。门坏了，是换一间空房，还是明日找人修？弟子换去隔壁空房便是。随你，动静小点儿。白兄，我们真不知道你是在炼丹啊！对，我们太莽撞了。白兄要搬家是吧？我们帮你搬。算了，懒得跟他们计较了。劳烦帮我把锅洗一下，谢谢。哎，好嘞。那个白兄，你后面还要继续练辟谷丹交任务的吧？还是用这口锅吗？不然呢？我就这一口锅。白兄，我出去一趟，马上回来。来，白兄，我帮你搬家，你住哪间？就你隔壁那间空房吧。今天多谢了，你回去歇着吧。白兄，你看我带什么回来了？这是我和方和的一点心意，就当是之前误会你的赔罪礼，请务必笑纳。对，新锅炼丹好，这口旧石锅就送给我们当回礼，留个纪念吧。合着这俩货是怕我继续用这口锅炼丹啊，心眼子真多。那我就却之不恭了。白兄您先忙，我们就在隔壁，有事随时喊。这书上的方子，远不如丰阳封主单独给我的那份帛书丹方精进啊！紫纹龟，青纹树。单册里说聚气丹该是银白通透的，这褐色肯定是丹毒。我没有丹炉，又没有灵力剔除杂质，吃这种毒物纯属找死。哎，算了，还是得老老实实攒贡献点去买聚气丹。怎么了？那边闹什么呢？我去瞧瞧咋回事。我操！大新闻！刚刚有人引气入体了！才入门不到1天就引气了？没错，而且那小子还是个4灵根的杂灵根。完犊子，嘴太快了，白兄不会觉得我在嘲讽他吧？杂灵根，
你确定？千真万确。大家现在，哎，白兄这是干啥去了？看热闹去啊！走，我们也赶紧去听听经验。文轩兄，才入宗几个时辰你就引气成功了，天纵奇才啊！文轩兄日发达了，可得多提点我们啊！哎呀，诸位过誉了，实在是侥幸。不过大家都是同门，以后有不懂的尽管来问我。哼，4个时辰引气入体算什么能耐？有本事你去跟内门的沈婉宁师姐比一比啊！那可是沈师姐啊！沈婉宁谁啊？名头这么大。白兄，你连沈师姐都没听过？沈师姐是去年入宗的。万年难遇的先天气体，人家1天引气入体，直接原地筑基，第2天就被温长老收为亲传了。什么是先天气体？先天气体就是天道的亲闺女，天生体内自带本源之气，只要引气入体，本源之气直接凝结道基，一步登天。哎，果然还是得进宗门啊！宗门里才有沈婉宁这种人形外挂。沈师姐当天筑基，你行吗？你这话不对，沈师姐那是得天独厚，况且你一个3灵根到现在都没引气，凭什么酸人家？我酸她。他成功引气后，应该赶紧修炼稳固境界才是正事，而不是站在这里巴不得全天下都来舔他。不是要分享心得吗？说啊，到底怎么引气的，让大家学学。这个，我说到底就是撞了大运罢了，还在这惺惺作态，恶心，浪费感情。原来是踩了狗屎运。走吧，走吧，散了。张兄，别往心里去。修行事半功倍，往后你的修行进度，定能让今天嘲讽你的人大吃一惊。兄弟，谢谢你，敢问尊姓大名？白晨。张兄，快回去稳固境界吧，来日再攀高峰。别人一炉40克，我一锅60克，100分100承担，就是这么不讲道理。这成色竟无半点杂质，换一颗聚气丹，给我巨响丹田。终于明白了，原来灵气是被5条灵根强行平分了。我这5灵根要耗费别人5倍的资源，修仙。果然是拼资本的游戏啊！不能白吃，哪怕不能突破，滋养经脉也行。给我去！果然，一枚聚气丹根本就填不满这个无底洞，靠硬磨是不行了。不如等下个月，把张文轩那个修行事半功倍的极品词条复制过来。这段时间就专心练辟谷丹高功献值。执事大人，您怎么在这儿？是等我吗？没什么大事，就是路过看看。你这是要练辟谷丹？不是啊，这是炼清灵丹的材料。哦，不是辟谷丹。执事大人，您需要辟谷丹？那个，我确实需要几枚辟谷丹，但不是我吃，是给世风买。哎呦，原来是给世风买零嘴啊！快请进，快请进，现在就给他单开一锅，保准是他爱吃的那个味儿。那聂叔就是仗着我宠他，这几天天天闹腾，饭也不吃，觉也不睡，天天对我哼哼唧唧。最离谱的是，他如果不吃你熬的那个，就威胁我要去茅房吃。今天我多给你补点贡献值，不能让你白忙活。执事大人客气了，一锅辟谷丹而已，6点贡献值就行。直接给我做10锅吧。那我明日再来取，告辞。好嘞，您慢走，大客户啊。你是白晨师弟吧？听闻师弟会做特殊味道的辟谷丹，想请你帮我也做几份果味的辟谷丹，不知可否？没问题。贡献值方面，师弟尽管开口，即便失败也无妨。若成功，我只要40克，多余的贡献值就当是师弟调试的辛苦。林师兄慢走，保证给您搓出全宗门最好吃的丹药。白师弟，明天的荔枝味给我留1瓶，补出双倍贡献值。卖药也摸了几个师兄师姐，记下了一些不错的词条，攒够了，只要 CD 一好，5灵根的破局之法就在今天。张兄天赋异禀，4灵根修得比3灵根还快，佩服佩服。哪里，白兄过奖了，你这小子眼力劲儿倒是不错。终于 CD 转好了，词条到手。稳稳踏入炼气1层，而且直接逼近炼气2层，这速度比普通3灵根一点都不慢啊！陈哥睡醒没？今日可引气入体了。抽时你还真执着，这都成每日固定节目了。是呀。我操，你引气入体了！侥幸，耗费1月，总算跟上诸位兄弟的脚步了。天大的喜事啊！今日兄弟请你吃好的，别的不求，4个肉包就行。没问题，谢谢周兄，我也来4个。滚！我就请陈哥，你配吗？来4个灵兽肉包，别买了，太贵了，你都没几点贡献值。说好了请你，肯定要买，吃。你请我吃肉包，我请你吃辟谷丹，不能拒绝，不然这包包你自己吃。修仙界虽然残酷，但这些损友还真挺有意思的。文轩兄，一起啊！来，有福同享。好，陈哥大气。多谢白兄，今天你们都打算做什么？还能干嘛？去执事堂接杂役混贡献值呗。陈哥你呢？还窝在屋里炼丹？现在引气入技能控火了，我准备去气阁淘个正经丹炉。丹炉那玩意儿可不便宜，我上次去打杂看了，最差的也要300多贡献值。不过陈哥你手里有500多点，换个最差的丹炉应该没问题。500点也就是刚脱贫，啥也干不了。谁是白晨？到底谁是白晨？在不在这儿？
我操，风铃儿，这脑残怎么找上门来了？难道是认出我了？白晨不就在这儿呢吗？白晨，有人找你。这帮碎嘴子，以后再也不卖你们丹药了，坑死我了！弟子白晨，不知两位师姐寻我有何吩咐？你就是白晨。灵儿，莫要张扬，风主若得知，又要罚你了。闭口丹吧，青婉师姐，这点小事没必要同我大伯说吧？原来是个怕家长的，好办了。听说你会做些果味辟谷丹，给本小姐做青蜜桃味的，200颗，越快越好。果然没认出我。既然如此，送上门的肥羊不宰白不宰。师姐恕罪，青蜜桃味的辟谷丹需要用宗门灵谱的青蜜桃做引，这果子极贵，弟子手里实在没这么多贡献值垫付啊。看你这穷酸样，不就是点买水果的钱吗？也值得为难。这里是200块下品灵石，换30颗果子，绰绰有余。多的就当赏你的了。1颗下品灵石等于4点贡献值，200块灵石等于800点贡献值。800点，我们每天浇粪除草，累死累活干大半年都不一定能攒够啊！他就为了买点灵石，直接砸出来了。陈哥，你发什么呆？人傻钱多啊，赶紧接了。有便宜不占王八蛋，30个青蜜桃才120贡献值，剩下的680点全进我腰包，血赚！弟子遵命，不过炼丹需要时间，最少也得明日下午才能交货。明日申时，我亲自来这找你拿，最好别让本小姐等。走，白师弟努力修行，我们在丹元峰等你。为了风大小姐的订单，拼了！一阶炼丹炉，360贡献值啊，真贵的离谱。成了，开炉。60、64、66颗，用破锅一锅出60颗，用丹炉直接出66颗，而且时间缩短了一半。果然，专业的事还得专业的工具来。好，为了富婆的零食，开始干活。感觉不对劲，这种奇妙的灵力波动以前从没遇到过。不过直觉没报警，继续。清润香气，自带灵力，一点辟谷丹的味儿都没有了。这玩意儿还是辟谷丹吗？剑骨丹不是，清心丹不是，醒神丹有点像，但也不是。这到底是个什么玩意儿？用这玩意儿交差，万一有毒，风灵儿那疯丫头不得活撕了我？不行，不能自己试毒，得去找风阳大佬鉴定一下。修仙界的地图也太大了，出个门特费脚。唉，地图太大，出门是真需要个交通工具啊。等有钱了，高低整把飞剑。风阳大佬之前说随时能来找他，但没给信物啊。外门弟子白晨求见风阳峰主，还请通传。白师弟，请出示身份牌。峰主在聚丹阁，白师弟径直上山便可。多谢师兄，辛苦师兄了。原来风阳大佬早就打过招呼了，难怪那个苏师姐说在丹峰等我。师尊，白师弟到了，1个月便期入体，这速度能赶上4灵根了，还算不错。今日过来可是对灵力掌控有什么疑问？坐到这边来，我教你控火的基础法门。谢峰主夸赞，但弟子今日并非来请教灵力运用。弟子用灵力试着炼了一炉丹，但炼得四不像，辨不清究竟是何物，斗胆请峰主指点一二。我来看看，你这丹里放了青蜜桃。回峰主，正是。你放着好好的丹方不用，往里头加青蜜桃做什么？你这是想炼什么丹？弟子想炼辟谷丹。胡闹！青蜜桃1颗的价值比1整瓶辟谷丹还高数倍，你用它炼辟谷丹，简直荒唐！你在外门做各种口味辟谷丹的事我也听说了，你往里加青蜜桃，莫不是有人找你定制的？回峰主，是有人定制。究竟是哪个不知轻重的蠢货？还能是哪个蠢货？自然是您那位金贵的大侄女风灵儿啊。罢了，这事说到底怨不得你，但今日的话你且记牢了。谨遵教诲。辟谷丹传承数千年，你真当这数千年来我丹道一脉连改良一味基础丹方的前辈都没有吗？这对啊，连我瞎鼓捣都能做出果味的，为什么1000年都没人改良？这玩意儿明明很有市场。你可知青蜜桃本身的灵效是什么？听单堂师兄说，闻其味能解燥舒心，生吃能清心润脉，涤荡经脉浊气，炼气修炼心浮气燥时，吃1颗能缓和不少。青蜜桃原本的灵效来了急去的快，只能持续2克重，但这颗丹药硬生生把这灵效拉长到了12个时辰，把2克重的效果拉长到1整天，这难道不是技术革命吗？怎么还被骂成华而不实？时效是长了，但效用也大打折扣。如今这丹吃下去，效果极其寡淡，远不如直接生吃青蜜桃来的迅猛。你加了青蜜桃，成本翻了数倍，而且这丹药的境地极其尴尬，说没用吧，能辟谷解燥；说有用吧，效果极其鸡肋。这就是为什么没人去改良低阶丹药。对啊，做1炉要6、7个青蜜桃，这成本肯定得加进去，不然亏死了。更何况青蜜桃是1阶上品凝心丹的核心主材，1颗就要10块下品灵石，你拿去炼辟谷丹，岂不是暴殄天物？弟子知错了，虽然是用风灵儿的钱买的，但浪费了还是让我心痛啊。白晨，我不拦着你改良丹方，创出造福万千修士的新丹方是功德。低阶丹药贵在取材易得，价格低廉，追求的是普适性。哪怕你改得再好，大众用不起，就毫无意义。你现在对灵力操控只是皮毛，不如沉下心修行，尽早筑基。唯有筑基，才真正有改良高阶丹药的必要。多谢峰主谆谆提点。
弟子定诚心修己，争取早日筑基。坐下吧，既来了，我便趁着功夫教你些炼777炼丹的根底门道。空了一整天肚子，现在赶回去善堂肯定没饭了。算了，吃颗青蜜桃辟谷丹凑合一天吧。10块下品灵石1颗的果子做的呢，就当吃大餐了。白师弟，师尊吩咐我带你去用膳，稍后再送你回玉谷。吃不吃饭倒不重要，有人送可太贴心了，不然让我2条腿走回去，腿都得废了。多谢师兄，劳烦师兄带路。还未敢问师兄尊姓大名？我姓许，单名成，你唤我许师兄便是。舒坦，原来这就是内门弟子过的日子，外门那真的是狗都不如啊！上来吧，我慢点飞。御剑飞行，我2辈子加起来都没体验过啊！总有一天，我也要拥有自己的飞剑，不仅要筑基，我还要站在这修仙界的最高处。爽，太爽了！回去就拼命修炼，等到了炼气7层，老子一定要搞一把最快的飞剑，想怎么飞就怎么飞。小师弟，到了，多谢许师兄。林师兄，又来给许师姐买辟谷丹吗？此次来是想买些果味的宁玉丹和安洛丹，不知师弟能炼制吗？宁玉丹和安洛丹，这都是治疗伤势、修复经脉的1阶中品丹药啊！这次任务很危险吗？不过是内门弟子该担的事罢了。我辈修士受宗门庇佑，总要挑些担子去镇山泽、安身民，护着山下的凡人不受邪祟滋扰。白师弟只管诚心努力修行便是，这绝对不是个轻松的任务。但我现在的修为根本掺和不了。师兄放心，这2种丹药我都会，荔枝味的如何？清甜不冲。好，有劳师弟，申时我来取。风阳大佬说辟谷丹没必要加水果，但除了风灵儿加点便宜水果，其他人一样买单。有需求就有市场，低调赚就是了。100%成单，绝不空军。这一层是客户定制的，剩下的所有格子全是这1个月从订单里飘没下来的利润。为了不显得出单率太吓人被抓去切片，我每炉只交1半。不知不觉，我已经是个修仙界大户了。哎，这100%成单天赋也挺让人烦恼的，才1个月柜子就塞不下了，是时候去弄个戒子带了。张师兄桑葚味20粒，王师姐杨桃味10粒。刚练完林师兄的2炉高阶丹，不仅耗费时间，我这炼气1层的身体也被榨干了。呼，回蓝了，继续干。对啊，我有100%成单兜底。既然这炉子这么大，为什么要1炉只炼1份材料？只要我不怕炸炉，直接把材料拉满，这效率不就起飞了吗？260、274颗，1份材料炼66颗，4份不仅没少，反而因为药力互补，还多赚了10颗。这 bug 卡的太爽了！师兄，买低子袋装炼丹材料用的。哎呦，师弟是单修啊！来来来，看这几个，这是基础款，空间不大，能装几匣丹药和零碎草药，只要60点贡献值。60点，装点零蒜，看不起谁啊？这点空间够干嘛的？师兄，别给我看破烂，直接介绍最好的。左边基础款60点，中间这只空间宽绰些，要100点。最右边这只是顶配，装2个丹炉，加满柜子丹药都绰绰有余，要180点。师兄，能让我先探探里头的空间吗？光听销售吹牛可不行，万一买回去不够装我那条流水线，岂不亏死？太小了，我那巨大的青铜丹炉根本塞不进去 ，pass。这个能放下丹炉和材料，但如果我以后开足马力爆产能，可能不够用。这个顶配的丹炉、药柜、导药臼全塞进去都绰绰有余，就是它了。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，不心疼，老子不心疼。哎呦！周石，你这小子闭着眼睛走路啊！陈哥，你咋跑这儿来了？刚买了接子袋，你不是去接任务了吗？怎么慌慌张张的？别提了，凌霄峰的剑修今天邪门了，整峰的剑修都凑在一块要买装备，说明早出发必须用。别提了，凌霄峰那帮剑修今天全邪门了，防御服、隐匿服，哎呦我去，这么多东西我哪扛得动啊？干一天才赚10点贡献，亏死我了！防御服、大量疗伤药，这跟林烈师兄来找我加急定制的情况一模一样，绝对不是巧合。他们明日要出宗门。去干什么？不知道啊，就听一嘴，说是去清明谷，说是那边有妖族为祸。不聊了，药房要关门了。清明谷，妖族为祸。清明谷夹在2大宗门中间，妖族敢在2大宗门眼皮子底下闹事，这绝对不是几股散妖作乱那么简单。Game over。妖族真打过来，我这炼气1层层的小卡拉咪，被斗法余波碰一下就得当场嘎了。好家伙，刚买完装备，现在真是要啥没啥，要命一条了。不行，得赶紧搞钱买保命符箓。白师弟，还有隐气肉体了啊！恭喜恭喜，今天又来交辟谷丹。初闻师兄，
我见凌霄峰师兄们在备战，不知可有我能帮忙炼制的疗伤丹药？好小子，有心了！那你会不会炼一阶上品的固元护脉丹？现在前线最缺这个。辟谷丹10颗才1点，固元护脉丹1颗要100点，你当我是丹神转世啊？师兄说笑了，弟子刚炼其1层，那种高阶货实在炼不了。开个玩笑，刚好有个回灵丹的代炼急活，免费领材料，每交1颗算1点，数量无上限。不用自己垫付材料费，纯赚手工费，这简直是无本万利的印钞机啊！多谢师兄，我这就去。明早辰时前要交货。莫言师兄，领代炼回灵丹的材料，先给我来20份。明早辰时就截止了，就1晚上的功夫，你要20份，你练得完吗？师兄这话说的，男人怎么能说不行？老子有100%承担的外挂，我一炉起码出几10颗，你按一炉6颗的保底要求给我算，这 bug 我不卡到宗门破产，我都对不起我这个穿越者。宗门规矩，领多少材料交多少单，你领20份，明早最少得交120颗，交不够，到时候你倾家荡产。师兄放心，我心里有数，回去加班喽。这师弟明天早上估计要哭着来还债了，这材料可贵着呢。辟谷丹等级低，我可以一次炼10份，但回灵丹对灵力控制要求极高，5份已经是极限了。5份材料进炉。蓝耗太快了，吃药。100%承担，还是太强了，完全没有废单。5份材料我只需交30颗保底，剩下这15颗全是我的纯利润，继续干。最熬人的不是灵力，是精神啊！林师兄，这是你要的凝玉丹和安洛丹。多谢师弟，我这便出发了。订单全部搞定，这是我引气入体后第一次正式修炼。我操！停！不行，绝对不行！寻常武灵根几个月才能引气，我昨天才引气入体，今天要是直接突破到炼气2层，这速度比天骄单灵根还快。这要是被别人看出来，肯定知道我身上有绝世重宝。这恐怖的修炼速度必须得藏起来。对了，筑基丹，玄宗门都知道我会炼丹，我就说我是嗑药，硬生生兑出来的，我还能顺手卖钱，一箭双雕，完美。今天这是来交回灵丹的代炼任务的吗？这是你1晚上炼出来的？这怎么可能啊？师兄说笑了，哪能1晚上炼这么多？这里一大半都是我之前闲时炼好自用的存货。昨日见宗门急缺回灵丹备战，我想着能多帮宗门分担一点是一点，便索性把自己的存货一并拿来补上了。这个觉悟太难得了，白师弟有心了，120点贡献值，1分不少，收好。白师弟今天来又想要些什么？莫言师兄，炼筑气丹的材料多少贡献值1份？接了单子还是自用？自用。我想开始努力修行，不想比别人落后太多。武灵根的进境何其艰难，大多终其一生卡在炼气3、4层，但或许这小子真的能凭着炼丹，硬生生走出一条常人走不通的逆天之路呢。修行一世急不得，千万不要为了急于求成伤了根基。多谢师兄提醒。筑气丹材料1份20点贡献值，不过这丹药成功率极低，大概只有30%，你要多备几份吗？来3份。是覆海经咒和破云情梭，只有征讨大型魔窟才出动的镇宗法器啊！上面绝对有元婴七老祖压阵，清明谷到底出了什么变卦？连元婴大能都出动了，这绝不是小打小闹，妖族这是要发动全面战争啊！不行，太危险了！这修仙界只有修为能带来安全感，赶紧回去炼丹嗑药。给我升温！我操，这2种药液在互相排斥，丹方上根本没写怎么处理啊，怎么搞？降温100%承担。稳住了，药力在飞速流失，怪不得筑气丹承担率只有30%。给我拧！差点燃尽了，不愧是我。停，不能再练了，25天升2级，绝对会被抓去切片研究。苟住，系统 CD 好了，得留着去摸那些大佬。白师弟，林师兄，你们做任务回来了？你这是……林师兄，你受伤了。系统查灵炼属性，金色传说，我操！复制，必须给我复制过来！目标凌冽，天道酬勤金天赋，开启复制。
师兄，你千万要撑住啊，师兄！哥，我亲哥，这可是金色传说，你吐血归吐血，这1分钟之内，你可千万别把我推开啊！林烈，给我死！要死了，要死了！我操！你们重机器打架能不能滚远点打呀？我这种练起1层的小卡拉玛是真的会死的！你这废物，你怎么没死在那儿？你为什么还有脸回来？把志宁的命还来，还给我！许师姐，那个喜欢吃荔枝味辟谷丹的许师姐死了。那个许师兄，你们不要再打了，和你没关系，滚！哦，打扰了。撕掉没了还能再找，命没了我可就真嘎了。许成，住手！你冷静点儿。许然，你放开我！若不是他逞强去破什么古阵，志宁怎么会跟着他去？怎么会被妖族偷袭？那是意外，是妖族的诡计。许成，你看看你自己，你知道志宁师妹究竟有多在意他？你今天要是真打死了他，志宁师妹在天之灵绝对不会原谅你的。白师弟，抱歉让你受惊了。林烈，暂且拜托你照看一下。这是一枚玉润丹，对他现在的外伤和灵气反噬有奇效。玉润丹，2阶下品疗伤药，这一枚就要280点贡献值啊！徐师兄放心，弟子明白。系统，复制林烈天道抽情天赋，首次成功复制金色天赋磁条，系统进入升级，预计升级时间24小时。升级了，能给点好东西吗？林师兄，你感觉怎么样？白师弟，有酒吗？劳烦帮我弄些酒来。多谢。你觉得我是什么资质？师兄这么年轻就到了筑基中期，想必是丹灵根的天骄吧？丹灵根其实是废物的4灵根。那我算啥？废物中的不可回收垃圾吗？你肯定奇怪为什么我找你聊这些，因为除了他，我没有别人可以倾诉。就凭你刚刚那种聊天方式，没朋友一点都不奇怪，好吗？刚入宗时，谁会看好一个4灵根的杂碎？可我不服，别人1天引气，我就3天不眠不休，死磕引气诀。1个月，我踏入炼气3层，成了年年进境最快的外门弟子。1年后的外门大考，我把所有瞧不起我的对手，全都狠狠地锤了一顿，拿了魁首。师兄当年想必锋芒极盛吧？是啊，可那又如何呢？2年后，我成功筑基，被收入凌霄峰。我本以为凭我的进境，峰主定会收我为亲传，可惜并没有。我拿了大考第1，可温若恒收的亲传却是一个天子，进境都不如我的弟子。我不服，我想证明他看走了眼。我学会了所有高级功法，见谁打谁。那段时间，全宗门见了我都得绕道走。后来，凌霄峰来了个小师弟，他是先天剑心，我打不过就拼命挑战，直到有一次他失手了，那一刻我才知道他从未尽全力。我的拼命，师兄，在真正的天才面前像个笑话。后来呢？师兄怎么变得这么温润了？后来我废了，自请去最偏僻的灵芝园守灵子，像根发霉的烂木头等死，直到他来了。这位师兄有礼了。我当时没理他，可谁知他打听到了我以前的劣迹，但他没有敬而远之，反而每天都来。师兄连拔草都这么厉害。他以为我看不出他那笨拙的安稳，他就这么风雨无阻的陪了一个废物整整2年。许师姐真是个温柔又坚韧的人。他性子柔和，我便学着收敛锋芒，宽以待人。我学着他的样子，一点点把自己变成了如今这副模样。他快要筑基了，我只是想去清明谷的古镇帮他找布阵的主材。许成说的对，是我害死了他。白晨，还有多少果味辟谷丹？我想要全部买下。他最怕吃苦，我想多给他烧一些。数量有点多，是我这1个月攒下的现货。有多少？1500颗，10颗1点的话，要150点贡献值。林师兄，你这是？林师兄，你给多了，这太多了。无妨，就当是麻烦师弟这1个月的辛苦费了。白师弟，一定要努力修行，这样才会在遇到想要保护的人时，不会像我一样无能为力。
24个小时，这破系统怎么升级这么慢？急死我了！系统核心模块升级完成。5米查询，不用再挨个去摸人手了，老子终于不用装男童了，史诗级大加强啊！直接显示经验进度条，再也不用凭感觉瞎练了，修仙变成打游戏太爽了。秘录丹，怪味辟谷丹，什么鬼名字？我操！这不就是青蜜桃辟谷丹吗？系统居然把单独识别命名，还给出了标准化配方，这说明以后我不管瞎鼓捣出什么毒药怪药，系统都能直接给我鉴定成分和功效，再也不用找人试毒了，我无敌了！陈哥，你忙完了吗？快出来！你们仨一大早干什么去了？我操，明天就是外门大考了，我们去讲学堂听注意事项了，怕你不知道，特意跑回来告诉你。哎呀，差点把这么重要的大日子忘了，抱歉抱歉。对了，试试刚升级的5米查询功能，系统查看他们3人的属性。我操，真的是一个念头看清全属性了！明天的大考，老在观众席上疯狂扫货了吗？陈哥，你发什么呆啊？白兄可是这1个月闭关炼丹，伤了心神。没事没事，确实炼丹太费精神了。都进屋坐。你们刚才说去讲学堂听大考规则了？大考分2部分，先考校，后比武。明天早上晨时，所有炼气期弟子去利剑峰集合。刚入门1月不会法术考什么？考修为啊，有专门的师叔拿剑灵玉璧照你。这1个月谁偷懒了，玉璧一照便知。剑灵玉璧照修为，我操！还好老子足够谨慎，死死卡在了炼气2层巅峰。考校还行。比武对我们来说太不公平了，抽签决定对手，全凭运气。万一抽到炼气后期的呢？那就请等着挨揍呗，上去直接被打下来。我们鱼谷的外门弟子就学了一门引气诀，可那些被提前收入各峰的天骄们，早就开始学剑法、法术了，法器资源更是不缺，拿什么比？嗨，想那么多干啥？反正咱们明天就是个陪衬，凑个热闹就行。请问，白晨是在这儿住吗？我操，你是陈金宝？你怎么瘦成一道闪电了？你是陈金宝？白兄啊，你知道我这2个月在炼气峰过的是什么日子吗？他们不是人啊！这是招徒大典上那个双灵根的胖子，那个走两步都要喘的陈金宝，怎么变成黑皮猛男了？这过有理了。陈兄，你不是跟着莫峰主去玄顶峰享福了吗？怎么搞成这副样子？白兄，你是不知道，那莫峰主他简直不是人！疯了，在我这儿骂一峰之主，你可别害我，好好说话。到了内门的第2天，莫峰主拿着一把比我还高的破黑铁锤子砸在我床头。金性需铅锤，土性要稳根。我对着那块铁硬生生砸了一整天啊！我2条胳膊都快废了。我家就是做铁器生意的，但我这辈子连根针都没拿过。你就在那儿天天抡大锤？怎么可能？半个月后大锤换成了更重的，晚上打坐修炼，1天12个时辰，除了吃饭拉屎1颗不得闲。这谁扛得住啊？可我看你不仅扛住了，还挺壮实。你要是天天被峰主当填鸭一样塞一堆高阶丹药，你也壮。就这他还不满意，说我根基不牢。2个月啊，整整2个月，白兄，我攒了10几年的肉都没了。兄弟，你确定你不是来炫耀的吗？唉，我早就想来找你了，可峰主说不到炼气5层不许我出峰门。我昨天半夜才达标，今天一早就跑出来了。你已经炼气5层了？啊，我们鱼谷的外门弟子1个月才摸到炼气1层的门槛，这些被提前收入各峰的天之骄子2个月就炼气5层了。明天的大考，我们拿什么跟人家比？根本就是来走个过场的。陈兄，你家是做铁器生意的，那你应该听过百炼成钢这句话吧？莫峰主这是在雕琢你啊！你看看你现在气息沉凝，炼气5层，不知领先多少同门。白兄说的对，好像是这么个理儿。我偷偷观察过，峰里那些大宗族出身的弟子，一样被操练的哭爹喊娘，可他们连炼气4层都没到呢。这么一想，我还真是块好料子，至少也是块耐锤打的钢。这是我亲自打造的盾牌，给白兄你的。我用了星纹铁母做主材，掺了陈山砂。星纹铁母和陈山砂，这可都是1阶极品的防御材料啊！这也太豪横了吧！白兄，快注入灵力试试。你别看他小，他可厉害了。我这是在修仙界还是在夜店当 DJ 啊？这是我特意刻上去的5行基础防护阵纹，这样不管你用哪种灵力催动，都能激发效果，还能5行相生。我要让所有人都知道，我陈金宝的兄弟用的盾牌必须是最酷的。金宝啊，你的心意我真的很感动，但这盾牌你确定在危险的时候能保护我吗？遇到危险了，掏盾牌保命。不能吗？他防御很强啊。白兄，你是不想要吗？怎么会？你送我的东西我喜欢还来不及，肯定要啊！光是熔的当2手材料卖，也能卖好几百贡献点呢。不要白不要。既然没名字，这盾牌就叫流光铁臂吧。流光铁臂不错，这名霸气。其实更想叫它闪耀的灯球。没什么好东西给你，这是我最近炼的丹药，你先拿着。别，白兄真不用，我这2月天天被峰主当填鸭一样塞高阶丹药，我现在看见药瓶子就反胃，真吃不下了。不用害怕，这是我用青蜜桃研制的秘录丹，不仅好吃，还能宁心静气，你当个零嘴吃就行。水蜜桃味儿，
太好了，谢谢白兄，我这2个月连顿正经饭都没吃过，这个太合我心意了。那白兄，我得赶紧回练气风了，告辞。告辞。文轩，不一起去吃午饭了吗？不吃了。那些主峰的天才资质资源胜过我们100倍，却比我们还拼命。我们这些外门弟子再不努力，差距只会越来越大。这小子怎么又受刺激？资质不好又要强，看到陈金宝2个月练气5层，能不疯吗？走吧，咱们也回去磨枪。先有凌冽倾诉情伤，后有陈金宝哭诉军训，我怎么成修仙界树洞了？不过这样挺好，在修仙界混，就是要把朋友搞得多多的，敌人数的少少的，这样才能安稳发大财。才上午，离明天大考还早，练一炉辟谷丹长1点经验，4个小时就能把经验干满。开干，看看大成之后是什么效果。终于干满了，系统打开炼丹面板，完美级，看着好像也没多厉害啊，一样管饱1天。那它到底完美在哪儿？纸上得来终觉浅，直接开一炉试试就知道了。开炉，除了看起来圆润了一点，个个都有金色的丹纹，好像也没啥区别啊。哟，稀客啊！白师弟今儿怎么有空大驾光临？不闭关了？舒文师兄这话说的，师弟我可是日思夜想，惦记着师兄您呢。这不一出关就赶紧过来探望了。得了吧，我还不知道你无事不登3宝殿。当然，除了惦记师兄，也顺便来教一下辟谷丹的任务。白师弟，一瓶20粒，这得有1200粒辟谷丹啊！你这是闭关26天，啥也没干，全用来搓泥丸子了。合着你闭关炼丹也就算了，还专练最不值钱的辟谷丹，你图什么啊？修炼之余，总得找点事做，调节一下心神嘛。论勤奋，论对炼丹的执着，外门你绝对是独一份。得，我给你清点，这全是有金色丹纹的完美品质。白师弟，你已经能稳定量产完美级辟谷丹了。师兄见多识广，我想问问，你见过比这完美级更高品质的辟谷丹吗？你要这么说，我还真见过。你这是经文，我见过一种丹纹是流动的云纹，看着更缥缈些。云纹可有什么牛逼的特殊功效？特殊功效，它就是个辟谷丹，还能有什么翻天覆地的功效？指望它帮你提升修为，感悟大道不成？也就是辟谷时间更长一点，再一个就是无垢了。无垢就是服下之后，灵气转化率接近10成，不产生任何渣子秽物。说白了，就是吃完不用拉屎，对长期闭关的修士有点用吧。我他妈把技能升到顶级，结果终极特效就是不用拉屎，这修仙界到底怎么了？师兄，除了辟谷丹，其他丹药如果炼出完美品质，兑换价格也一样吗？那怎么可能？辟谷丹是最底层的口粮，能跟那些真正用于修炼突破的丹药比吗？就拿你常吃的助气丹来说，普通助气丹吃多了，甚至影响后续突破，必须花大量时间运功排毒。但完美品质的助气丹没有单独可以一直吃当饭吃。我操，这么好！那我要是弄一堆完美助气丹封嗑药，起不起飞了？白师弟，你要是能把完美助气丹当饭吃，就算你是5灵根废柴，那修炼速度也能堪比丹灵根天骄，蹭蹭的往上窜。可惜啊，想得美！整个河虚宗能稳定练出完美助气丹的，只有风阳峰主和几位长老。只不过大佬哪有空练低阶丹药，所以完美助气丹是有价无市。我这边回收一枚比普通的贵5倍。原来如此，那要是真有完美助气丹，舒文师兄肯定也要大量买来吃吧？白师弟，咱们修行之人讲究砥砺自身，丹药终究是外物，真正的强者要靠自身勤修不辍。师兄说的是，师弟受教了。难为您把穷说得如此清新脱俗了。真帅啊！我以前总觉得随便混混就行了，但现在看着天上飞的他们，我好像突然明白张文轩为什么总是那么焦虑，那么拼命了。可恶，那破非洲速度那么快，咱们怎么追得上啊？别一副天塌下来的样子嘛！他们坐非洲是快，可咱们这走路看到的风景，他们也未必见过。这是我最近练的助气丹，功效你们清楚，拿去吃。助气丹，1阶中品丹药，这太贵重了，你自己修炼正需要，我们绝不能收。是啊，你留着冲击境界要紧。听我说完，我闭关这1个月，练这助气丹已经不算什么难事了。这2瓶你们先吃着，日后你们想稳固修为，需要什么丹药，只要能寻来材料，不必和我客气，我替你们练。陈哥，这太麻烦你了，在宗门里请丹峰师兄炼丹，不仅要自备3份材料，还得付一大笔贡献点当手工费，你直接帮我们白打工也太亏了。都是自家兄弟，提什么亏不亏？要是实在过意不去，每炉我抽几颗丹药当辛苦费就行。陈哥，此情此意，义父在上，受儿子一拜。混蛋！义父莫要动手啊！修仙界真不是有灵根就能顺利成仙的，10年、20年卡在炼气期无法筑基的比比皆是。你们看广场对面这些外门弟子，无论是从年龄还是实力，差距真是一个天上一个地下呀。奇怪啊，今天凌霄峰带队过来的，好像不是温若恒温峰主。哎，你说那个杀神去哪儿了？别的峰主都到了，凌霄剑锋的主位上怎么是个陌生的黑脸老头？温峰主怎么没来压阵？你们不知道，之前震动宗门的清玄谷任务，听说出了大变故，陨落了不少天才弟子。温峰主当场暴怒，单人独剑直接杀进了清明谷深处，一个人就把那边的妖族巢穴全给掀了。他现在还在那边扫尾没回来呢。肃静！时辰已到，甲辰年河虚宗外门大考现在开始。第一项，修为与功法基础鉴定。今年新入门弟子出列上前。本座孟川
专司新进弟子基础考评，此乃剑灵玉璧，能召见尔等修为深浅，灵力虚实，手掌贴上，不得施展任何伪装隐匿之术，听懂了吗？弟子明白。鱼骨、赵铁胄上前。四灵根练气1层，何须引气诀初窥门径，灵力虚浮，根基不稳，下的。下一个钱富贵。入门2个月，这3灵根才练气1层，引气诀练得马马虎虎，你这2个月是睡过去的吗？连刚才那个4灵根都不如，废物！滚下去！下一个。鱼骨、程锦峰。哼，你这孙子有病吧？拽得跟258万似的，真把自己当盘菜了。查看程锦峰属性。还以为多牛逼呢，全是烂大街的白色绿色词条，一般般。白兄，这儿！白兄，这儿！哎呀，距离太远，探查不到那些天骄的属性，看来得找机会溜过去摸个底了。3灵根练气3层初期，引气诀登堂入室，灵力运转平稳，看来是下过苦功的。下去吧。下一个，玉骨、周石。3灵根练气3层中期，引气诀扎实，灵力浑厚，不错，下去吧。还好老子昨晚吃了陈哥给的极品丹药，临阵磨枪突破到中期了。怎么可能？他一个吊儿郎当的家伙，修为怎么比我还高？没事，只是高了一点点而已。下一个，鱼骨、张文轩。哼，3灵根我比不过，一个4灵根的废物还比不过了，我等着看笑话。4灵根练气3层巅峰，距离4层仅1线之隔，引气诀竟已至融会贯通之境。怎么可能？他明明是个4灵根的废物啊！引气比我快就算了，修为居然甩我整整一个小境界，这他妈根本不合理啊！根基牢固，灵力精纯，运转圆融，你心性沉静，是用功之人，不错，极好。下一位，乙骨、白晨。糟了，到我了。5灵根，练气2层巅峰，我这假造的能添我这破石头吗？孟执事，你就是白晨，5灵根的资质，才入门2个月就能独立炼制出完美品质的辟谷丹，很不错。我的老天奶！我昨天下午才交的任务，今天早上考官就知道了，执事过誉了。弟子只是侥幸，不敢当如此夸奖。不必多礼，上前测试吧。5灵根练气2层巅峰，根基打磨得极好。你们都看看白晨，再看看你们自己，你们这些3灵根、4灵根的，天赋比他好一大截儿，结果连练气1层都勉勉强强，灵力虚浮的像团散沙，天赋不够就要努力来凑，懒惰成性才是你们最大的阻碍，都好好反思。孟执事，我求求你别夸了，你这是把我架在火上烤啊！我只想低调的混过去，你给我拉这么大仇恨干嘛？风师弟，谁能料想一个5灵根竟能有如此表现？但是这2个月到炼气2层巅峰的修炼速度了不得啊！莫师兄，此子心性确实过人，但5灵根2月到2层巅峰未免太快了。若我所料不差，他定是服用了大量自己炼制的助气丹。吃丹药怎么了？我封里那些小子，我都是拿丹药当糖豆给他们嚼的，有资源不用是傻子。师兄，各封弟子的丹药是长老炼制的，没有单独。可白晨是自学成才，他炼的丹药成丹品质、杂质驱除必定不完美。大量吞服带有单独的劣质丹药，短期能加速修炼，长此以往毒素沉积，轻则阻碍突破，重则损伤根基，这是拔苗助长啊！他是个可造之才，绝不能眼睁睁看他走差了路。等大考结束，我必须找他好好敲打一番。单元峰、陈淼。陈哥，怎么了？凑近点，看热闹。系统开启雷达扫描模式，让我看看内门天骄们都藏着什么极品词条。看了好几个双灵根的天骄了，怎么连个蓝色的词条都没有？看来除了灵根好点，天赋也就跟周氏他们半斤八两啊。紫色的震道本能，这个好，这2人我记下了，下个月的 CD 就是你们的了。莫师兄，今年你玄顶峰收获颇丰呢。新弟子中达到炼气5层的，你峰下占了近30%，且根基扎实。师兄挑苗子的眼光还是如此毒辣。哎呀，风师弟过奖了，不过是前期进境显得快些罢了。比起你单元峰弟子灵力精纯、底蕴深厚，还是差了些火候啊！哈哈，嘿嘿嘿，老夫今年可是下了血本的，去年被你们丹峰和剑锋稳压一头，憋屈死我了。今年这风头必须是我玄顶峰的。新弟子剑灵已毕，其余老弟子稍后自行前往各自考校区测试。原来只有新来的要在全校师生面前被公开处刑挨骂，这纯是下马威啊！接下来便是本届外门大考，不可伤人性命，毁人道基。除此之外，各凭手段，排名前3者，宗门不吝重赏。为首，上品筑基丹1枚，上品灵石100块；
藏经阁3层功法任选其一，加5000贡献点。4级中品筑基丹1枚，中品灵石300块，2成功法任选其一，加3000贡献点。第3名中品筑基丹1枚，下品灵石500块，1层功法任选，加2000贡献点。弟子领命，抽签。所有外门弟子列队依序上前，以手探入阵幕，自有号签飞出，注入灵力，即显对阵信息。抽完速去后战取，不得滞留。这次宗门可是下了血本啊！几位师弟，我是你们早入门2年的师兄吕世通。好家伙，这要是放现代，绝对是个响当当的内娱大狗仔啊！吕师兄，这次大考的奖励有什么特别吗？往年筑基丹只有第1名有，这次前3都有，而且还是中品和上品，杂志少单独微，突破成功率能多出30%，更别提藏经阁可任选功法的特权了，那里面的核心功法影响未来成就上限的宝物。难怪师兄们这么积极。你无需抽签了。孟执事，请问为何？你才炼气2层，连个像样的攻击术法都不会，上了擂台能有何胜算？与其上台受了伤，不如将心思用在正途。你的长处在炼丹，这比武你不用参与了。他入门2月便在丹道颇有所得，直接记他100贡献值，当做位列前100的奖励。我操，不用上台挨揍，白嫖免考金牌，还能直接白拿100点贡献值，这种特长生的待遇也太爽了吧！啊，孟执事，我们也不会术法，上去也是挨打的份儿，那我们是不是也可以不参加比武了？胡闹！上台比武是磨砺心智，连宗门内安全的擂台都不敢上，日后遇到妖物邪修，你当如何？跪地求饶吗？若再有人临阵退缩，本执事直接治你们畏战之罪。别愣着了，快去抽签挨揍吧，这可是宝贵的经验啊！白晨，你可真是我亲兄弟啊！看看都抽到了什么号？我是丙银78，还不知道对手是谁。求求祖师爷，别给我匹配高阶师兄，我不想变成猪头啊！我也是，求轻虐。我的对手已经出来了，甲子6号，玄顶峰赵岩。玄顶峰赵岩，这人我知道啊，不用你知道。刚才测试的时候，大家都看见了，炼气4层初期嘛。你们只知道他的修为，可不知道他的底细吧？我跟你们说啊，我刚去玄顶峰那边听了1耳朵，这赵岩天生神力，主修宗门防御功法和一套极其刚猛的锤法，在玄顶峰新弟子里名气很大。就这么一小会儿就打探出体系来了，这八卦雷达也太强了。文轩，实在不行，上去直接认输吧，咱们啥也不会，比不过主峰弟子不丢人。没关系，孟执事说的对，比武是磨刀石，若连试都不敢试，这刀还没出鞘就先自认了废铁。如果差距太大，我会认输，不会硬扛的。你一定没问题，我相信你。师兄果然神通广大，什么都瞒不过师兄。师兄如此见多识广，可否为我这几位要上场的兄弟讲讲，待会儿比试都需要注意什么？看到那边10座演武台了吗？比武开始，阵法色会升起5行护灵杖，结界方圆20丈，足够施展，余波绝不外泄。看到旁边的10座高台了吗？每一座都有一位筑基期的执事坐镇，如果有性命之危，他们会瞬间出手救人。丹元峰的师兄师姐在那边待命，里面有简易疗伤法阵，下了擂台就能去治伤。宗门想的真周到啊！那当然，平时执事们凶巴巴的，关键时刻绝不会放弃任何一个弟子。吕师兄，比斗可有时限，能否使用符箓法器灵种？能否吃丹药？白师弟心思细腻，比斗没时限，但僵持太久，执事会干预，不能毁人根基，不能有阴损之物。除此以外，符箓法器灵宠随便用。何须宗讲究因材施教，见修丹修符修，这就是你们展现手段的地方。那要是不小心下手太重，把对手打残了咋办？只要不是故意的，一般不追究。也就是说，遇到狠人变成猪头是不可避免的了。乙丑21，丹元峰陈淼，不就是刚才测试的那个炼气4层初期吗？我才3层中期，这怎么打？别担心，这人你未必打不过。丙银78，龟灵峰李金峰，这人不是新入门的，没听过。吕师兄，你认识吗？周师弟，你这签运抽到硬茬了。怎么说？他是跟我一批入门的老弟子，炼气6层，而且他是龟灵峰御兽峰的，他们和灵宠共生，他那头铜骨猿的实力也不下炼气5、6层，心意相通，2打1，在同阶里都是极其难缠的角色。你拿头打，我去。没关系，周石，就当上去锻炼下战斗意志，很快就能下来了。我上去直接就被秒杀了，能不快吗？你可真会安慰人啊，陈哥。抽签毕，封阵，各擂台执事就位。比武正式开始，请对阵弟子速速登台。甲子擂台，凌霄峰陈清风对灵转峰韩灵素。陈哥，你干嘛去啊？看热闹去。嘿，白师弟，我也去，这可是第一手大新闻。结界太大，如果超过我，雷达扫不到，让他不能靠近别人才行。吕师兄，这王师兄什么路数这么抗揍？他叫王汉月，玄顶峰炼气8层后期的猛人。你看他硬扛苏师姐的火法，体表那层暗沉的光泽，简直跟金铁一样。查看王汉月属性，紫色的铜皮铁骨，这简直是极品保命被动啊！想要。给我
我断！查看苏清婉属性。啊！我操！橙色词条，居然还有这种级别的词条！药灵圣体，这绝对是炼丹界的神级外挂呀！吕师兄，你对这位苏清婉师姐了解多少？嘿嘿，白师弟，苏师姐芳龄19，天资绝伦，而且还没有道侣。你以后进了丹元峰，抬头不见低头见，好好努力，未必没有机会抱得美人归啊！停，吕师兄，我不是打听这个，我是想问苏师姐在炼丹意图上可有什么异于常人的地方？这你可问对人了。听说她开炉炼丹几乎10炉10成，从无失手，连品相稍差的废丹都难得一见。原来如此，苏清婉的词条能让她成丹率极高，且品质直接达到大成。有了这外挂，根本不用苦哈哈的刷熟练度。可是怎么才能接触她1分钟呢？上去说师姐我给你把个脉，肯定会被一巴掌扇飞。用药，风阳大佬会直接弄死我。穿越到了何须宗，还获得了一个能复制别人天赋的系统外挂。只要我摸过的人，不管是顶级灵根还是特殊体质，都能复制到我身上。尤其是我的师姐，不仅漂亮，而且还温柔。直到那一天，师弟，算我求你了，你快点筑基吧，师姐，我要坚持不住了。唉，算了，我都有100%承担保底了，大不了靠天道酬勤死磕几千次熟练度就是了。我不馋，我一点都不馋。陈哥，怎么了？没，就是感叹这打的也太激烈了。乙丑擂台第1场，丹元峰苏清婉胜。陈哥，文轩那边要上场了，我们快过去。这么快？这边才刚结束第1场啊！那边实力差距过大，有人上去就被打出界了，瞬息结束战斗。走，赶紧过去。文轩，必胜！我努力。鱼骨的废物也配喊必胜？鱼骨张文轩，请赵道友指教。他牛什么呢？连个回礼都不懂。哼，主峰的弟子可不就牛吗？大考日子别惹事，等回鱼骨再骂。先看比赛。甲子擂台第3场，鱼骨张文轩对玄顶峰赵岩，比试开始。对付你这种废物，一招就够了。好，躲得好。给我死！可恶，你这泥鳅只会躲躲藏藏吗？山岳压顶，给我碎！不好，躲不开了。说，破！甲子擂台第3场，鱼骨张文轩胜！好样的，文轩，赢得真漂亮！周师，你要勒死我了，快松手！辛苦了，这是回灵丹，快恢复下。谢了，刚全力爆发，丹田正空的难受呢。文轩，下一场什么时候？还没出来。当然没那么快，第1轮有近3000号人呢，等到第2轮估摸着怎么也得到下午了。既然这样，方和马上要在乙丑擂台上场了，我们先去那边准备吧。我认输，方道要承让。可惜了，方和，你再坚持下，说不定能赢。赢不了的，人家灵力比我厚，熬下去也是挨揍，不如早点投降少受罪。知进退，明得失，本就是修行。这次不行，下次再战。走吧，周石，去丙寅擂台那边等你上场，我去其他擂台转转，长长见识。蓝色词条是不少，但没几个看上眼的。5米探查范围还是太短了，我要是敢往前凑，绝对会被执事当四给打死。目标还得放在各峰筑基期弟子身上。今日首轮比试至此结束，明日辰时继续。今天可真是够累的。哎呦，不是说打不过可以认输吗？这他妈叫可以认输？长老就是骗人的。要糟！你笑啥？站着说话不腰疼是吧？感情你特权不用上场挨揍了，我们被打成这样，你还在看我们笑话？诸位息怒，实在是见诸位为我鱼骨拼杀却伤重至此，心中悲愤难已。方才那一声是叹息，是愤懑，绝非嘲笑。诸位仔细看看，这位是我好兄弟周石，你们看看他的对手简直丧尽天良啊！我兄弟都这样了，我岂有半分看诸位笑话之心？你们长老都是骗人的。什么打不过可以认输，都是胡扯！我刚上台想喊认输，那孙子上来先打嘴再打腿，我想喊发不出声，想跑跑不了，混蛋啊！你们这算什么？我他妈对上的是龟灵峰的李金峰，只是刚说开始，他那只铜骨猿上来就死死捂住我的嘴，我死命挣扎，根本挣脱不开。他主人就在旁边，哐哐哐跟打铁似的，捶完左脸捶右脸，我就只能躺在地上被揍。我就绝望的拿眼睛看着执事师兄求救，可那师兄就像瞎了，
等李经方打够了才宣布结束。我被抬下去时，那师兄还对我比了个大拇指，夸我被打得这么惨都没认输。我他娘的也想认输啊，可我拿什么认啊？我嘴都被猴子堵死了呀！你这确实比我们惨多了。这他娘的到底是比武还是泄愤啊？等等，我刚看了一圈，好像挨揍的全是我们这些刚入门2个月的新弟子。我操！忽然想起早上孟执事骂我们的话，他说上擂台挨顿揍也是宝贵的经验，当时还以为是个比喻，合着是真他妈让我们上台挨揍去了。当时我还以为孟执事不让我上场，是故意给我树敌捧杀我。现在看来，他这是直接给我发了免死金牌。诸位师兄先用着，我修为低微，帮不上别的忙，唯独这炼丹的手艺还算拿得出来。以后大家若需要什么回灵丹、聚气丹，只要备好材料，我有时间定当尽力为大家炼制。白兄，你这份情谊我们记下了，但规矩不能坏，该多少材料多少手工费，绝不能让你吃亏。对，绝不能让白兄倒贴。同门一场，收手工费我还算什么兄弟？如果诸位实在过意不去，那就多备1份材料给我就行，1份不能再多了，多了我绝对不要。只多收1份材料，这不仅不收手工费，连炼丹失败的风险都自己扛了。人家不参加比武是理所应当，我们刚才居然还怪他，我们可真该死啊！白兄大气，这份情我党记下了。往后白兄若有差遣，只管开口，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严重了，严重了！呼，还好我反应快，这波因祸得福啊！反正我100%承担不费材料，他们多给的1份就是纯利润，既赚了经验，又收买了一群打手当保镖。嘿嘿。师风，师风，你知道你有多重吗？你到底吃了什么啊？太难闻了！师风，下来，快点下来！好像擦不掉啊！救命！我说刘执事，你到底给师风吃什么了啊？他都快长成个球了，再胖点他得拆了我这门框才能进得来。那也不能怪我啊，还不是你练的那些辟谷丹惹的祸。我练的辟谷丹，这还赖上我了？你都不管他的饭量吗？我怎么管？自从他吃了你那批辟谷丹，他就再也不肯碰灵兽粮了。我把粮掺在肉里，他把肉舔干净，把粮一粒粒吐出来。辟谷丹吃多了及时啊，可他每天1顿5颗，少1颗都不行。吃完了倒头就睡，睡醒了继续等下一顿。你知道他这2个月长了多少斤吗？50斤？是250斤！250斤纯肥肉，谁家以速度和追踪著称的烈风嗜月犬能长这么胖啊？所以你今天来是想要我？白晨，你那个辟谷丹到底是怎么炼出屎味来的？你能帮我把灵兽粮也炼成屎味的吗？他这么想吃那个，你干脆直接让他去吃真的不就行了？何必这么麻烦？不行，那绝对不行。那个味儿我忍忍就算了，真吃那玩意儿我是万万无法接受的。我先付1000贡献，只要你能弄出来，要多少贡献点你随便提。刘执事放心，我很喜欢师风，就算为了师风的健康，我也一定尽力试试。师风，走，给我走！刘执事慢走。也不知道100%承担能不能搞出那个味儿的灵兽粮。算了，先不想了，等大考完再说。哟，看来凝玉丹效果不错啊。还是陈哥的药好使。那是。行了，好好养着，别说话了。走吧，文轩第2场要开始了。凌霄师兄剑法通神，张文轩甘拜下风。承让，境界差距太大，主动投降了。这是明智之举啊！鱼谷新进弟子中，就你进了第2场，已经很好了。你好好休息，我去其他擂台看看。果然，精彩绝艳的词条，还得看第2天的比试。让我看看都有什么好东西。厉飞羽，这名字怎么听着这么耳熟？他不应该肱骨平庸吗？看着天赋极其炸裂啊！紫色的庚金剑骨，这到底有什么用？陈哥，陈好啊！你昨天打成平手，莫风主没说你？为啥要说我呀？我对上炼气8层的师兄没输，风主可开心了呢。给我破！平局。你到底弄了几面盾啊？8面，用的全是星纹铁母和陈山砂。我还往里加了灵品3阶灵兽极倍元的贝甲碎屑，花了我小半年的零花钱呢，不过值了。星纹铁母加陈山砂，还要有价无市的极倍元贝甲，这造价光成本就得大几千贡献值，换算成灵石的1500枚往上，这只是他小半年的零花钱。陈家到底是干嘛的？乙丑擂台第2轮第4场，陈金宝在不在？来了。听着，上去什么都别管，直接放盾，别犹豫。放心，我懂。盾来！好。陈师弟的乌龟壳声名远扬，还好我早有准备，承让了。我认输，输了也好，正好安安心心陪我们看热闹。没错。我们先把他们的弱点都记下来，等明年修为上去了，再打他们个落花流水。有道理，走着，看热闹去。灰色词条，我还是第一次见，看这名字气血孱弱，应该是负面词条吧？我操，这破系统升级了，居然连个词条说明功能都不给。之前的金金剑骨我不知道干嘛的，现在的气血孱弱也是，全靠我自己猜，这搞不好会错过多少神级被动啊！差评。哎呦，白师弟，
在愁什么呢？啊，吕师兄来的正好，你看台上那个顾山河师兄，我看他气色极差，是有什么先天隐疾吗？系统不给说明书，老子直接问修仙百科全书。哦，他呀，据说打娘胎里就心脉不好，这身体练气还能靠丹药温养着，往后筑基这关，哎，怕是难过喽。果然，气血孱弱这个灰色调调就是先天隐疾。那厉飞羽师兄呢？吕师兄可知他有什么特别厉害的天赋？那我可太知道了。厉飞羽，凌霄峰外门首席，单击灵根，炼气10层巅峰。他真正的底牌是一身天生剑骨，他骨骼异于常人，经脉天生就是剑脉走势，他站那儿本身就是一柄出鞘的剑。原来根筋剑骨是这个意思，自带剑修顶级被动啊！吕师兄真是消息灵通，何须宗就没有你不知道的。哪里，就是多跑了几趟腿，不算什么。其实我这也是打听点皮毛，真要说看人准，还得是青云宗的苏青州长老。苏青州他有什么神奇之处？青云宗的苏青州你都不知道？这位苏长老虽然修为平平，术法也一般，但他凭什么当长老？凭一双慧眼。别的长老挑弟子，测灵根，考根基，折腾半个月，他不一样，一眼，对，就远远看一眼。不管是灵根多杂、资质多差的废柴，只要被他指明了修行的道路，就没有一个不成器的，全都能在那条路上混出名堂。你说神不神？不过这人品行不咋地，贪财好色，只要给钱就办事。咱们宗门每5年请他来外门大考看一次。你知道玄铁手裴元征吗？不知道。裴师兄我知道，我们玄鼎峰的，3年前一锤断出一柄2阶上品法剑，卖了3000贡献点，特牛。那你知道它是什么灵根吗？炼气嘛，不是金就是火，土木也行。错，它是水灵根，丹水。丹水灵根去炼气，炉火都忘不起来吧？可不是吗？所以他当初在外门蹉跎4年，卡在炼气10层无法寸减。结果苏长老来大考看了一眼，点出他擅长淬火，极度适合断气。现在他是玄鼎峰第1淬火师，咱们峰弟子造的法器，10件有8件得送他那儿淬火，牛不牛？这外挂太强了吧，简直是透视眼啊！这修仙界居然有这种野生外挂，我以为只有我有系统面板，合着人家有一双透视眼。我他妈是5灵根的废柴，体内却藏着一堆极品紫色、金色词条，要是被这个苏青州看一眼，会被当成夺舍的怪物抓去切片的。所以啊，宗门花大价钱请苏青州每5年来一趟，就是担心埋没人才。下一次苏长老什么时候会再来？明年苏长老就会再来了，说不定我也有什么隐藏的天赋没被发掘呢。对了，白师弟，听说你能代炼筑气丹，帮我也炼2炉呗，材料我出。行，没问题。那就拜托你了，回头我请你喝酒。必须搞个隐秘修为的词条，如果1个月内搞不到，那我就不藏了。天道酬勤加事半功倍加5行亲和，半年内老子要硬冲筑基，甚至金丹。首先把这苏青州摁，把他的透视眼复制过来，如果藏不住，老子就一击必杀，小命必须握在自己手里。甲辰年外门大考3甲已定，魁首凌霄峰厉飞羽。不意外，紫色庚金剑骨，天生为战而生。4位乾坤峰顾山河，带着灰色气血孱弱负面词条还能拿第2，紫色天算之瞳，这么离谱。第3位鱼骨孟存志。10年引兵，一朝远梦。修仙界的底层硬生生杀出了一条血路。有胜者有败者，此乃常态。尔等今日所见，皆为灯火余烬。望尔等努力修行，莫负光阴。来年5月初5再争高低。白晨、留步。苏师姐，孟执事还是厚爱师弟的，让师弟躲过了一劫呢。师姐这话说的，怎么像是我要是上场了遇上师姐，师姐会对我下狠手似的？当然，这是惯例，老弟子打新弟子，每1年都是如此。所以师姐当年也被打了？那倒没有，第1轮我胜了。师姐过来，不会就是专程来可惜我没挨揍的吧？当然不是，峰主有事寻你，让我带你一同乘飞舟回丹峰。上来吧。好。嘿咻！抱歉，我忘记放下弦梯了。没事，爬爬更健康。这就是那个靠炼出丹纹辟谷丹免了比武的白晨。炼丹天赋再强有啥用？5灵根的废柴，不然早被特招进丹峰了。声音这么大，你们干脆拿个大喇叭喊得了。哟，这丫头怎么什么都没骂？要是以前，早就一句看什么看，挖了你个狗眼丢过来了。看来风阳大佬的管教还是挺有用的嘛。苏师姐，可知峰主找我何事？还有，以师姐的天赋，怎么还称呼峰主而不是叫师尊？峰主找你，估计是想考教你最近的炼丹进度。至于称呼，这是何须宗的规矩，不到筑基不可拜师。峰主从你刚入门就一直很看重你，你可要好好修炼，我可等着多一名小师弟呢。师姐鼓励，师弟自当勤勉，绝不懈怠。等我把你们的词条全偷了，到时候谁做师兄谁做师妹，还真不一定。白师弟，我就送你到这儿了。多谢师姐。系统查询风阳属性。我操！我一直以为风阳这么年轻就当上了一峰之主，绝表是个单灵根满身金色词条的绝世天骄，结果他居然是个双灵根，而且最高只有个紫色词条的属性，在那些真的怪物面前，简直可以说是平庸了。他到底是怎么修到金丹后期的？那个紫色的破线到底是个什么逆天神技啊？来，我操！大佬摸底，不会查出我身上的外挂吧？这么快就撤了？我想偷词条也来不及啊！炼气2层巅峰，根基扎实，灵力精纯。
不过你入门2月，这禁忌可服用了助气丹之类的丹药。我没吃，但这速度不吃药圆不过去啊！回风主，弟子服用了。你服用了多少？为何体内竟没有一丝丹毒留存？完蛋，药丸吃多了必有丹毒，我这纯靠外挂升的级，怎么可有的毒？怎么变？怎么变？你能这般想，我明白啊！您明白啥了？想速成，人之常情。我当年也曾偷吃丹药，但这玩意儿非完美品质，必有丹毒，积少成多。你如今无丹毒存留，是仗着年轻，身体底子好，强行化解了。可这不是长久之计。修行如登山，跑得太快，摔下来更疼。封主教诲，弟子铭记。这2瓶是我亲手炼制的助气丹，以后就吃这个，别吃你自己炼的那些残次品。2阶玄灵盾，挡金丹全力一击；1阶护心佩，筑基期破不了防。还有这枚遁空符，瞬息30。封主，这太贵重了，弟子受不起。拿着吧，这是你入我丹元峰我给你的见面礼，回去收拾一下，明天就搬过来。不是说要筑基之后才能入主峰吗？筑基入主峰是对普通弟子的要求，但对于那些2月内崭露头角、有极高天赋的弟子，各峰会破例提前收录。比如与你交好的张文轩，他虽4灵根，却能跨阶击败玄顶峰弟子。他此刻怕是已经接到了天眼峰的特招消息了。文轩被提前特招了，太好了！方才说了这许多，也该问问你正事了。这阵子炼丹可有什么心得？弟子试着炼了几回回灵丹，品相以中品居多，偶尔出上品，但还不够稳。2个月时间，1阶中品稳定出丹，偶有上品，这份进境确实难得。峰主，许师兄过来了。许成，怎么这表情？今日就到这儿，明日过来寻苏清婉安排住宿。是。请师尊允我去断魂渊驻守。许师兄，是我白晨。许成，我操！温峰主，他从清明谷杀完妖族回来了。许成，休要胡闹！断魂渊是人妖2族不死不休的战场，你一个单修过去添什么乱？请师尊允我去断魂渊驻守。你看着我！峰主，不管管吗？不管，温峰主是我找来的。啊，找来揍自家弟子的？不管你怎么想，我绝不同意你去断魂渊送死。凭什么林烈可以去送死，我不可以？他是剑修，你一个单修过去，除了送死，还有什么意义？他算个屁的剑修！他连自己喜欢的女人都保护不了，他就是个废物！难道知宁不是因为他才死的吗？还有你，知宁还没筑基，是你保证过会护好他的，连自己亲外甥女都保护不好，你也是个废物！系统查询温若恒，许成属性。温峰主去清明谷前还是金丹，杀了一圈直接升元婴了，这天赋确实变态。不过许师兄这词条一个紫一个蓝，感觉一般般啊。我真是被林烈和苏师姐的金橙色词条养刁了胃口。人我先带回去，明天给你送回来。温师妹请便。请师尊允我。恭送温峰主。我给你的法器，不要舍不得用。没有什么比你的生命更重要，记住了吗？是，弟子记下了。回去吧。是。原来许知宁在妖族遇袭，手里攥着的护身玉佩都没来得及用，所以凤阳大佬刚才才会那么严肃地叮嘱我。不是，凤阳大佬都没派个师兄御剑送我回去的吗？我一个炼气2层的步兵，这得走到什么时候去啊？哎，白师弟，吕师兄，抱歉，让你久等了。嗨，不久，也就等了1个多时辰，不算啥。劳烦师弟了。拿着。这是20枚中品以上的筑气丹，白师弟，这太多了。吕师兄，听我说，我明日就要去丹元峰了，近几天怕是没法帮人代炼丹药，这是我之前攒下的现货，你先拿着用。另外，我还想请吕师兄帮我同鱼谷的师兄弟解释解释，不是我不帮忙，实在是要缓一段时日了。我懂，风阳峰主一向青睐你，你进了主峰，他定要亲自督促你修行。你放心，鱼谷这边我定当帮你把话带到。多谢吕师兄。放在结子袋里，遇到突袭来不及掏，必须随时带在身上。可是怎么带呢？这流光铁臂在胸前，玄灵盾在背后，防御搭配堪称完美。这是要庆祝文轩进入天眼峰吗？陈哥消息挺灵通啊，那顺便也给我庆祝庆祝吧。
我明天也要去丹元峰了。真的？那今晚不醉不归。来，今晚咱哥几个好好喝一顿。你去哪儿弄的酒？善堂后头换的，15点贡献值一坛，说是管事自己酿的清谷酿。说起来，这还是咱们第一次一起喝酒。是啊，往后怕是不容易了。我和白兄只是去了主峰，又不是出了宗门，你们想找我们随时都可以啊。也是啊，以后咱们也是有主峰兄弟罩着的人了，出去那不得横着走？那必须横着走啊。不过回头我在丹元峰要是被人欺负了，你也得来救我。救，肯定救。陈哥、文轩，你们都找到了以后的道，我和方和也决定了，我想去钻研剑道，方和想去修符箓。我们准备去接凌霄峰和凌转峰的长期打杂任务，跟着主峰弟子，或许能熏陶一下修为，说不定还能蹭到长老的客听听。你们肯定没问题，放心去做，定能闯出名堂。干！今晚突破炼气3层，明天去丹峰学个跑得最快的身法，3天刷满经验，然后下山去黑市找隐匿贴的道具。要是找不到，老子就疯狂嗑药生筑基，争取有一击必杀的能力。一击必杀！炼气3层了，隐气诀也刷到了小成，但是谁知道后面那个100是百分比啊？练一次涨1点变0.3，这速度被强行拉长了。白兄起得早啊，听说今儿就去丹峰了，恭喜！吕师兄这狗仔的传播速度是真快，一晚上全村都知道了。白师弟来了，苏师姐已经在灵溪谷等你了，顺着这条路上去，过了药田就到。多谢师兄。到底是主峰啊，居所都是独门独院的单身别墅，太奢侈了。白师弟，苏师姐，我以后是住这儿吗？峰主说你喜静，我在后面给你寻了一座更安静的，就是这里了，看看可还满意？这地方不错，多谢苏师姐。喜欢就好，在门牌上刻好名字，这里以后就是你的居所了。进来看看吧，这是每个院子都有的阵牌，日后你若炼丹或闭关，不想被打扰，往里注入一丝灵力即可。这个阵法能挡住人？不能，它只能遮挡视线，挡不住人。外面的人看到光幕就知道你不方便待客，不会贸然敲门。我们丹修炼丹时最怕被打断，一炉丹炼到关键时刻被打扰，轻则材料报废，重则炸炉，那威势可不比低阶术法小呢。你已经是丹元峰弟子了，鱼骨的木牌可以不用了。你先换衣服，简单收拾下，我在院外等你。今天是峰主每月2次的讲课时间，我带你同去听讲。好，谢谢苏师姐。这上面怎么没有显示贡献值的地方？原来是用灵石在脑海中查看，终于可以财不露白了。进来坐。这么安静？咦，峰主还没来？闲着也是闲着。系统启动雷达，让我看看这几个丹峰核心弟子的成色如何。风阳的徒弟虽然个个有天赋，但全是一堆蓝词条，都不如苏师姐的橙色词条脸。还有徐然这个听名字像是种地用的，估计种出来的灵植质量很高吧。这破系统要是能把词条解释也升级出来就好了，全靠猜，太费脑子了。弟子见过峰主。一晚上就到炼气3层了，今日修行可有不解之处？弟子昨日……风师兄。哟，这脸肿的，看来昨晚又没少挨揍。不过看着乖乖上课的样子，是被揍服了。温师妹，这是……风师兄，我想借白尘一用。啊？借我一用？去吧。不是，去哪儿啊？借我去干什么？你都不问一下的吗？我可是你新收的爱徒啊！是。温峰主。啊！你不应该姓温，你应该改名叫冷若恒，一点都不顾及他人死活啊！抱歉，方才忘了给你当风。峰主言重，弟子无碍。这是莫峰主早年炼制的归元炉，2阶中品，用到金丹期应该没问题。这些全都要练吗？对。都炼成辟谷丹，有多少算多少。这是实力上品回灵丹，劳烦你了，我去外面等。还干！这2阶丹炉真牛，灵力传导快3倍，念动火髓，一炉才6分钟，省力又高效。炼气3层配合神炉，我起飞了。多出来的这几百颗辟谷丹，我可就不客气了。温峰主，好了。
4876点，封主，这贡献值也太多了。不多，我之前给了许成10万，这些留着也没用了，都给你了。那个归元炉也是你的，待会儿记得带走。我操，给许师兄10万贡献值，他突然不闹着去前线了，不会是被这笔巨款给收买了吧？这里面封了我一道权力剑气，关键时候或许能保你一命。拿着吧，再好的苗子，夭在半路也算不得什么。果然很甜，从小就是吃不了苦，就连辟谷丹都要吃甜。走吧，我送你回去。封主，您把贡献值全分了，还定制这么多荔枝为辟谷丹，您是准备去断魂渊吗？我不去断魂渊。那您准备去哪儿？我要去天烈峡。关于这是个什么样地方，你以后会知道的。走吧。我操，又来！哎，这次有灵力罩着，好快！替我同风师兄说一声，我就不进去。是。封主，坐。是。封主，温封主找我做了些果味辟谷丹，他给了我丹炉和玉符，还将剩下的4000多贡献值全给了我，这太贵重了，弟子不知该如何处置。给你就收着吧，左右那些贡献值他之后也用不上。温封主说他要去天烈峡，为什么贡献值会用不上呢？你现在修为太低，这些事等你筑基了，自然就明白了。你现在已经炼气3层，该开始学法了。宗门藏经阁里炼气3层能学的基础术法，我给你挑了一些，全用玉简记录好了，你看看对哪个感兴趣。我操！别人为了进一次藏经阁累死累活，我连门都不用进，直接有人打包送货上门，而且还是极其昂贵，贴着脑门就能直接学会的玉简。这是青木诀，除了缠绕敌人，还能帮你更精细的操控丹炉里的木性药材，减少损耗。老子100%承担，要这玩意儿有啥用？这是灵焰指，丹火聚于指间，可做远程攻击，也可瞬间提升炉温。封主，弟子想学些轻身的功法。封主，弟子想学些轻身的功法。什么轻身功法？你想学的是逃命的功夫吧？修仙界活下来的，往往不是最勇猛的，而是知道什么时候该跑的。我们单修与人斗法，不需要近身，也不需要追击，你需要的是瞬间拉开距离，如何？这个好，弟子极喜欢，多谢封主。好神奇，就像直接把知识刻进了脑子里。在金色词条天道酬勤和蓝色词条事半功倍的双重加持下，老子就是修仙界最卷的干黄。5天，给我拉满！流云遁，大成，移形换位。爽！虽然用一次蓝条就空了，但哪怕只有3丈，这就是我保命翻盘的底牌。去顺河坊百草阁取灵药辅材，顺便逛逛黑市，看看能不能淘到隐匿修为的宝贝。出发！1秒窜出20米，这速度比凡人走路快了几10倍，爽！就是蓝耗太快了，炼气3层的丹田根本不经造啊！我操，完美品质的回灵丹就是牛逼！以前吃2颗，现在1颗就满蓝。嗑药跑图，这就是富豪的快乐吗？冲！门里门外真是2个世界啊！顿河坊，老子又回来了！报，归长老，出事了！巡查队在宗外东北30里处发现一名我宗弟子被伏击身亡。详细说来。是，死者为凌霄峰外门弟子，身上财物、法器、身份令牌尽失，多为钝器所伤，像是被人劫杀。劫杀！在我何须宗眼皮底下劫杀我宗弟子，找死！传我令，封锁宗门东北方圆100里所有要道，查清那弟子何时离宗，去请凌霄峰认尸，加强蛇坊周围警备，凶手极可能往那边逃窜，让坊子里的暗桩全部动起来，一旦发现可疑之人，立刻上报。是。周叔，我是丹元峰来取青旅果和火绒草的，新入门2月，第一次下山，您多关照。丹元峰不错啊，炼丹的都有前途。周叔，您这火绒草酿的真绝，绒毛一点没塌，成色太好了。峰里定的肯定是上等货，取了货直接回去，还是去逛逛？待会儿想去西边百宝箱那边看看，淘点东西。去看看行，千万别在那儿买东西。为何？百宝巷名字好听，里面全是散修，筑基的都没几个，能有什么好玩意儿？尤其是功法秘籍，碰都不要碰，看看就行了。为何？那些功法都是假的？是真的，但要么是残卷，
练到一半走火入魔，要么就是被人研究透了的，一交手人家就知道你的罩门在哪儿，3两招就把你破了，屠杀。多谢周叔提醒。周叔，我先走了。别人怕暗坑，老子有系统怕啥？哪里有问题？系统面板一目了然。哈哈哈哈！能练就练，不能练就扔。现在的问题是，能不能淘到我需要的隐匿功法？小兄弟，请留步。这人看着好眼熟，好家伙，毫无修炼天赋，但商业词条直接拉满，绝了！小兄弟是哪座主峰的？可认识玄鼎峰的陈金宝？您是金宝的父亲？是看牌匾猜到的吗？小兄弟厉害，你真认识我家金宝？当然，我和金宝是好兄弟，前几天还一块喝酒呢。哎呀，原来是自家人！快，里边请。老吴，快，7壶好茶，再上盘桂花糕。小友，请用茶。陈叔您放心，金宝在宗门真的挺好，虽然玄鼎峰修炼催得紧，但他进境极快。好啊，只要他过得好，我就放心了。白小兄弟在丹元峰，现在可会炼制一些壮骨丸、养神散、通脉丹。这些名字我一个都没听过，都是做什么用的？这是坊市里常见的货色，壮骨丸强筋骨，养神散恢复精力。至于效果嘛，聊胜于无吧。陈叔，回灵丹、助气丹这些正经丹药，坊市没有卖的吗？为什么流行吃这些不入流的丹药？当然有，但价贵，还买不到。回灵丹40块下品零食，不讲价；清灵丹60块。至于助气丹，那是刚需，有价无市，更别提筑基丹了。出来一颗就要上拍卖会，没有5万零食想都不要想。为什么？就算成单率低，也不至于这么缺吧？因为一炉就出那么几颗，根本没人愿意卖。你们和虚宗的弟子炼了丹，一般都交宗门换贡献，宗门贡献点能换功法法器，比零食好用多了。别人不卖是因为成单率低，可我有100%成单啊，这就是暴力垄断啊！陈叔是想和我合作？没错，我们有铺子，有人脉，有信得过的客源。炼丹的材料我来出，你炼丹自己留30%，剩下的70%我们代销。卖出去的零食咱们3-7分，你7，我们3，如何？这哪是合作，这分明是送钱啊！陈叔既然这么说了，我要是再推辞，就是不识抬举了。往后还请陈叔多照顾。好，白小兄弟出本事，我们出渠道，互惠互利，共同赚钱，来日方长。陈叔，我还有点事，就先告辞了。别急，我让老吴给你拿点东西再走。老吴，把东西拿来。这个是，这重量起码得有1000块下品零食吧？往后我们常来常往，都是一家人。金宝在宗门也要麻烦贤侄多照顾了，一点心意，拿着吧。多谢陈叔，炼丹的事我回去等陈叔的消息。哦吼，果真是1000块下品零食，不愧是父子啊！陈金宝花4月零花钱造龟壳盾牌，他爹随手打赏就是1000零食，陈家是真有钱啊！1200块零食在手，我就是百宝巷最靓的仔。不过去黑市前，得先找个空屋子把这身丹峰的衣服换了，不然绝对会被当成肥羊狠宰。老大，这小子在破巷子里绕了快1炷香了，是不是发现咱们了？继续跟，试试新学的流云遁，移形换位。嘿，成功挪移，来一颗回灵丹，再来，又成功了，再来。哎，老大跟丢了，这小子滑不溜秋的，换个目标吧。不，陈星夜今天亲自送他出来，这小子身上起码有100块零食，而且别忘了咱们接的活，截杀何须宗弟子，这个肥不宰他宰谁？去他回宗门的必经之路埋伏。我操！嗑药和闪现的频率没卡准啊，差点摔个狗吃屎。看来无限闪现的 bug 还得慢慢练。烈火诀，全阶下品，只要80零食。君木长生功地阶残片120拿走。金刚不坏身炼体神功，筑基期都能用，150，只要150。好家伙，修仙界的绝世神功卖的跟义乌批发论斤称一样，难怪周叔让我千万别买功夫。苍梧心经，小友有眼光，这本可是从苍莽山古战遗迹里挖出来的，上古大能苍梧真人的遗物，天阶功法，练成后筑基期同阶无敌，只要300零食。就这，还是遗迹里出来的？这位苍梧真人，生前怕是该好好报个书法班练练字了吧？哼，郑三儿，就你那破册子，前2天刚抄的，
墨汁都没敢偷呢，也敢说是真迹？李老师，你放屁！老子抄的也是古本。小友，别听他瞎白话，咱们炼器散修哪搞得到真迹？我从来都说是手抄本，内容保真，价格好商量。过来看看，小友要啥灵根的？金灵根，根金破云剑，金甲护身诀，锐金指，能攻能防能近战；水灵根，柔水剑，玄冰盾，踏浪步，可水上漂；木灵根，火灵根，土灵根。今天买一套送轻身功法，踏雪无痕。要是全属性都要，我给你打个骨折，498块零食。散修在外行走，安全第一。你要是全套打包，我再送你这一套隐匿功法，敛息诀、引元诀、藏风册，全给你了。敛息诀、引元诀，这里面说不定真有我需要的隐匿词条功法，必须拿下。李老师，你能再能吹点不？就你那堆破烂手抄本，还敢要498？你怎么不说那是仙界传下来的？师兄，你这里面很多功法，别的摊位也有啊，498实在太贵了。这样吧，98块零食，我就买了。成交。一共98块下品零食，谢谢惠顾。答应的这么快，好吗？价特么给的还是太高了，亏死了。慢走啊！晚上分账。什么鬼？要不是风阳大佬给的这枚2阶上品盾牌挡了金丹级的一击，我刚才已经变成肉泥了。人类劫修和妖族混在一起，死！玄灵盾。遁空符，起！想跑？我这困天环专克你这种有逃跑宝贝的，你跑不掉喽。跑不掉也得跑，向顺河坊跑，那里有巡防司。切！少主，这小子不对劲，区炼器3层，身上有2阶宝盾，还有这种能连续瞬移的高阶盾法，在和虚宗绝对是核心弟子。咱们撤吧，万一引来巡防司。撤什么撤？他宝贝越多，越证明他是绝顶天才。和虚宗的天才死一个，对我妖族就是大功一件。给我追，耗死他！娘的，这小子的灵力无穷无尽吗？给我开！救命啊！和虚宗弟子遇袭了，巡防司的师兄们快来人啊！救命啊！那边有求救，魏长老，宗门西南方向正在求救。这都什么鬼东西啊！两锤砸不死，会连续瞬移，现在又冒出个能闪瞎眼的玩意儿。这小子到底藏了多少宝贝？少主，不能再追了，那光太亮了，藏都藏不住。巡防司的人马上就会过来。说什么？走。白晨，发生了何事？发生了何事？哦，魏长老啊，弟子好惨啊！刚走到矮林就被偷袭了，背后就是一股巨力。哎呀，偷袭弟子的有3两口弟子都没了，盾光头，一个瘦子，还有一个长着狐狸耳朵、拿着铜环的青年。弟子本来想用盾空符逃命，结果那铜环让符箓一点反应都没有，我的护心配碎了，玄灵盾也快碎了。您再晚来一步，弟子就见不到明天的太阳了。狐狸耳朵能让空间符录效的铜环，五族套竟然出来了，难为你了。才炼器3层，能躲开天狐族的追杀，命也是真大。我先送你回丹元峰，风阳那儿都要急疯了啊！峰主知道我出事了，今日发现几名外门弟子被劫杀。风阳查到你从百草阁离开了2个时辰都没回去。风阳大佬这是担心我出事啊，有个靠山真好。这么好的机会绝不能浪费了。系统查询未长庚属性，是个狠人啊，怪不得是巡防司老大。师兄，峰主，他们有个破铜环，您给我的遁空符都被限制了，根本使不出来啊！我的护心配碎了，我的玄灵盾也要碎了，我差点人就没了，我差点就回不来见您了。起来吧。玄武带，遇袭自动触发。当金丹初期全力一击，经缠戒，杀意锁定的瞬间自动示警。云残甲可挡金丹中期1次致命攻击。拿着，若是再碎了，还有新的。多谢峰主，弟子先去交换任务了，告辞。风阳，你这弟子有点意思，刚死里逃生就生龙活虎了。进阁内谈吧。他刚才提供的信息很棘手，把其他几位峰主都找来。师兄，帮我看看这些咱们藏经阁有吗？能换多少贡献值？你去百宝箱了？如果是秘境里带出来的，藏经阁评估后会收，但百宝箱买的一概不收。为什么？就算不咋地，当个奇闻异事摆着不好玩吗？就拿这本来说吧，它确实是上古传下来的，但它本来是用来教小孩子认识经脉的。认识经脉？对，运行一遍，你身上的经脉就会发亮。后来不知道哪个傻区非要把它改成能攻击的，改来改去就成了这版烈火斩。那不是挺好吗？攻击是还行，但这功法被魔改后有一个致命的罩门，不能被人碰到，碰到就全身僵直。罩门在哪儿？很容易被碰到吗？全身窍穴，任意一个都是罩门。好家伙，运行这功法连他妈走路都不行了是吧？
其他功法估计也差不多都是这种坑爹货。算了，你搞这么多废纸回来，花了多少灵石？98。到底还是单修有钱啊？啥意思？100两银子1点贡献，1颗下品灵石4点贡献。坊间故人誊抄1整册书只要1两银子。师兄，被这帮奸商骗的应该不止我一个吧？那肯定啊，每年都有几个大脑袋跑去百宝箱抱回来一堆废纸。不过说实话，我还是第一次见有人被骗这么多的，别人最多被骗个8块9块灵石，毕竟拿不出更多了嘛。多谢师兄，师兄再见。这修仙界的套路我是防不胜防啊！还好陈金宝的那个流光铁臂够闪，让对方瞄准失衡，不然我这小命就真交代了。今天逃跑时本来想用玉符反杀，结果放在戒子袋里根本来不及掏，在没有一键换装的功能前，保命的玩意儿必须全穿在身上。为什么不是玉简啊？看着古文我头都炸了，只有自己看懂悟透了才能入门。风阳大佬，好想让你帮我全刻进玉简里啊！事关小命，拼了！成了，能用。永久下降1成，我靠！我这5灵根废材要是再下降1成，干脆别修仙了，直接当乌龟算了。难怪宗门不管百宝箱，这玩意儿练了是真要命啊！下一本，连开4本盲盒全是坑。都学4本了，不差这一本。天阶极品，能狗能装，还能遮掩天机防透视眼，这哪是功法？这他妈简直是为我量身定做的神啊！难怪天阶功法会被当破烂卖。练到小成才能隐藏3个小境界，熟练后怒翻10倍，普通人一辈子都练不动。但别人不行，我行啊！老子有天道酬勤，雷劫加重。要是明年过不了那个野生鉴定师的关，我还多个屁的雷劫！死磕！尹元觉终于小成登堂入室了，试试变菜鸟。那往上调呢？完美，除了灵力运转有点滞涩，外表根本看不出破绽。这20天不仅把尹元诀练成了，修为升到了炼气4层，陈叔的订单和鱼骨兄弟的代练也都搞定了，还顺手把刘彦执事要的10味狗粮也交差了。这干度，我愿称自己为修仙界第一劳模。现在能隐藏修为了，接下来必须全力冲刺筑基，我得找个极品词条复制过来。目前遇到最好的就是苏师姐和温风主的橙色词条，可这俩人一个是丹峰天才，一个是杀神风主，我这炼气4层的小菜鸟，怎么才能上去摸他们1分钟啊？温若恒去了天烈峡，苏师姐的橙色词条我又找不到借口触碰他1分钟，风阳大佬的破线暂时用不上，上次下山差点嘎了。现在的首要任务是提升修为，找5行亲和的词条升级灵根资质。刚打瞌睡就有人送枕头，陈金宝有个蓝色的金属性亲和，就决定是他了。金宝，不知道单元峰院子起光幕不能随便打扰吗？我正炼丹的，你这一喊，万一炸炉了怎么办？我知道，可你都闭关7天了，我担心你在里面是不是走火入魔。停，再说下去就不礼貌了。进来坐会儿。闭关太久脑子晕，正好说说话。你今天怎么有空过来？系统开始复制。陈哥，我研究了20几天的新东西，昨天终于成了，峰主夸死我了，给我放了2天假。哦，什么东西这么厉害？说起来，这东西能成，还得感谢陈哥你呢。我操！玄顶峰大白天放烟花，陈哥你看，我研究的就是那个，怎么样？那不就是你之前做的光污染盾牌吗？你花1个月就搞了个这？你上次被追杀，不是用我的盾吸引了巡防司吗？峰主说那玩意儿当信号弹极好，所以我改良了它，炼气也能用，以后宗门弟子遇到危险一催动，几10里外都能看见，注入灵力。自打闪耀的灯球之后，修仙界第一发窜天猴也来了，非常好，金宝，你绝对是炼气的旷世奇才。对了，陈哥，我爹来信了，让我把这个交给你。复制陈金宝金属性亲和，天赋成功。第一次合作就分了2000块，这爹太能挣了，果然单修就是印钞机啊！唉，当初花180点贡献值买的顶配，还以为能用到筑基期呢，结果这产能太恐怖，这就装满了。就没有更高端的储物装备吗？待会儿听完课，找峰主哭个穷，看看能不能混个高级货回来。累死老子了！苏师姐一直在闭关，只能靠2条腿来爬这个破山，受不了了！2个月，老子必须到炼气7层学会御剑。这破山是1天也爬不下去了。徐师兄，许师兄今天没来，他闭关1个月了，他想尽快结丹。现在结丹才筑基6层啊，还有一半的路程要走，这就闭关冲击金丹了，疯了吧？到底在着急什么？等你筑基后就知道了。怎么一个个都当谜语人？筑基后到底有什么大秘密？那苏师姐，她院子光幕也亮着，她在为筑基做准备，估计这2个月都不会出来了。筑基，苏师姐才炼气10层啊，天骄不都应该修到12、13层再突破吗？白师弟，你是不是从来没去讲述园听过课？筑基不仅仅是修为到了就能突破的，修为到了还得有对应的筑基之物，配合筑基之法才行。不同灵根有不同法门，将天地精华炼入经脉，这就是法。至于筑基之物，得看你的灵根，比如我是火木双灵根，就得备一样火属性一样木属性的宝物，必须把这些天地灵物炼化进体内，形成筑基台，灵根才能扎稳根基。要是光靠修为硬往上冲，10个里有9个要走火入魔，爆体而亡。我操！我一直以为只要修为够了就能自动筑基，如果我真的卡 bug 硬冲到炼气15层直接突破，我他妈当场就炸了！这逃课的代价也太大了。除了5行精华，最好再备1颗筑基丹，下品筑基丹把握多2、3成，中品把握多5、6成，上
上品最少8成，不仅药力纯净，冲完关经脉还能比之前坚韧3分，等于筑基的同时把底子又夯实了一遍。炼气10层就要准备5行精华，我他妈是武灵根得准备5种，而且还要筑基之法。看得出来最近很用功，筑气丹也能练出完美品质了。哪有，都是峰主教的好，弟子就是多练了几炉，一不小心就成了。戒骄戒躁，丹道一途才刚开始，莫要飘了。是，弟子记住了。这是2阶丹方，回去好好研究，尤其是青玉丹，着重看。是。怎么了？弟子这个芥子袋实在太难用了，上次被追杀，您给的玉符放在袋子里，没有灵力引导根本掏不出来，差点就交代了。峰主，您知不知道宗门里哪能买到一个念头就能取出东西的储物宝贝？贵一点也没关系，弟子最近攒了点零食，应该够买。这小子的算盘打的，整个丹元峰都听见噼啪响了，跟我这儿哭穷要装备。多谢峰主，去吧。师兄，发布任务，送这10瓶丹药去顺河坊陈记玄铁楼，交给东家。白师弟，还是老规矩，要求筑基期才能接，酬劳100点贡献值。师弟，这活急吗？不急，明晚前送到就行。100点贡献值，可是我半个月的工资，不急我也能送。多谢师弟，合作愉快，我去到鱼谷。啊，白师弟，来，快进来。吕师兄，这是你定制筑气丹，桌上这几瓶是其他师兄的，还要辛苦你帮忙送一下。没问题，包在我身上。你这炼丹效率绝了，吕师兄。最近峰主给了我新任务，接下来我要全力研究2阶丹药。明白，你现在是主峰弟子，肯定要跟着峰主修行为主，我们都懂。还有，师兄对筑基之物了解吗？这些东西要去哪儿弄？你才炼气3层，现在准备是不是太早了？苏师姐不是闭关准备筑基了吗？我纯好奇。筑基之物是对应灵根的天材地宝，获取有3个路子：第一，宗门宝库阁用贡献点换，但贵且常断货；第二，自己去深山老林找，得看命；第三，去顺河坊的交易上拍卖，价钱比宗门还贵。交易行的东西靠谱吗？大铺子没问题，散摊子就悬了。你上次去百宝巷买功法，应该见识过散摊子的厉害了吧？是吧？98师弟，不提这个，咱们还是好朋友。和徐总根本就没有秘密，98师弟这种离谱的外号都传出去了。不过白师弟，你是武灵根，你要准备的天材地宝是别人的5倍，别人炼气8、9层才开始张罗，你现在开始留意，真不算早。赚钱速度还是不够啊，实在找不全5行精华，只能再去抱风阳大佬的大腿。反正他肯定不会放任不管的，现在先全力冲刺修为。日夜不辍，疯狂嗑药，可算把境界推到炼气8层了，太不容易了。隐藏一手，去聚丹阁找峰主学御剑术，顺便去任务堂看看我悬赏的5行精华有着落没。院门敞开，门牌上的名字也没了。苏师姐搬走了。林师姐，苏师姐不在这住了。白师弟，你闭关还不知道，苏师姐半个月前已经顺利筑基，搬去降元峰了。我先走了，任务堂还等着交差呢。半个月前就筑基了？我没记错的话，她闭关时最多才炼气11层吧？不等到13、14层就直接突破了，这么急吗？丹峰以前不是最悠闲的吗？今天怎么像是在赶 KPI 一样？怎么没人？苏师姐，还没祝苏师姐成功筑基，恭喜师姐啊！我操，这眼神怎么像看渣男一样？苍天明鉴，我真没对他始乱终弃过啊！苏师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你到底还要什么时候才能筑基啊？啊！你能不能不要再压制修为了？快点筑基行不行啊？你赶紧的吧，我都要不行了！这些都师尊给我筑基剩下火属性精华和青灵草，现在都给你了，算我求你了，你可快点筑基吧！先是埋怨我一顿，然后塞给我一堆无价之宝求我筑基，这到底是什么剧情啊？白师弟，师尊正让我去找你呢，快进去吧。徐师兄，刚才苏师姐给了我一堆东西，还求我快点筑基，她怎么搞得像被人吸干了似的？这不会和筑基后才能知道的事有关吧？这基我还要不要筑了？徐师兄，我到筑基后不会没命吧？苏师姐那样子太吓人了。放心，不会没命，但你能否筑基，或许会影响到其他人的生死。进去吧，师尊在等你。影响别人的生死？我他妈就是个武灵根的废柴，什么时候成救世主了？峰主，苏师姐给了我这些，我怎么处置？给你就收着。这么多，这已经远远不止1份5行精华了。4灵根筑基要3份筑基之物，你是5灵根，消耗更大，最少要5份才稳妥。剩下的我会再想办法，争取在你筑基前凑齐。峰主，这御简是筑基之法，回去必须研究透彻。10瓶丹药，养神丹、冲脉丹、培元丹、筑气丹全有。
这段时间不要再浪费时间去炼制1阶丹药，我要你3个月内抵达炼气13层，全力冲击筑基。可是弟子现在修为太低，要到13层怕是还要很久。闭嘴，白晨！现在是举全宗之力在支持你，若是如此，你还不能3个月筑基，就未免太废物了。我有完美品质的筑基丹等你，不要再压着修为了。到了13层，立刻来找我，我亲自为你护法。他全看出来了，我用引元诀压修为的事儿，在他眼里根本就是透明的，明白吗？是，弟子明白。这把剑名凌云，速度比普通飞剑快1倍，这是御剑术，现在学，马上试。是。起！太快了，下车在哪儿啊？我操，我要摔死了！救命啊！我操，师傅就在旁边看着呢，还能真让我摔死不成？慌个屁呀！起！御剑术，太爽了！这就是老子自己飞的感觉。多谢封主赐剑。3个月后，我要看到你达到炼气13层。回去吧。是。爬山半小时，御剑10秒钟，这才是修仙的正确打开方式啊！800点就换了这么一块泥巴，还是最低级的，还差4套5行精华，这得烧多少钱啊？白师兄，恭喜恭喜，都能御剑了！主峰的进境就是快啊！吕师兄别取笑我了，刚拿驾照飞得不稳呢。你们怎么来了？快请进。水属性筑基之物，玄水精粹，给你的，我们一起凑钱买的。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。完美筑气丹在外面是有价无市的，我们资质一般，要不是你帮我们免费代练，我们现在还在原地踏步。这份情我们记一辈子。我们没大本事，只能先凑点钱给你买个水精华，而且我们散在各处做任务，消息最灵通。以后有5行精华的消息，我们肯定第一时间通知你。多谢诸位。谢什么？我们是同门啊。陈哥在吗？文轩，炼气6层了，进境很快嘛？哪里，比不及陈哥快。这小子还是那么爱凡尔赛。知道你在准备筑基之物，我们3个凑钱给你买的。我操，难怪我挂了那么久的任务没人接，感情全被你们这帮兄弟给截胡了。陈哥，我炼气5层了，方河也5层了，快夸我！是，你们都很厉害。这话听着真敷衍啊，是吧？98师兄，你们也拿这事笑我，还是不是兄弟了？陈哥，你们今天是约好了吗？怎么全赶一块儿了？陈哥之前一直闭关，我就在任务昙花贡献值发了个长期任务，让人盯着点你的院子。光幕一撤，我就用传讯符通知文轩兄他们了。花钱雇人当人形监控，还得是你有钱。那你怎么现在才来？我去取东西了啊！这是我爹在外面帮你买的水火木3份5行精华，还有提前给你5000块灵石分成。我爹说了，需要什么尽管开口，他帮你寻。多谢各位兄弟。白兄，你这做甚？当初你那么帮我们，我们现在尽一份力，理所应当。你要真觉得我们吃亏，就赶紧筑基，以后咱们出去就说有筑基期的兄弟罩着，腰板又能硬3分。放心吧，很快就让你的腰硬得弯都弯不下来。本打算苟着偷偷升级，怎么2个月过去，凤阳大佬的态度来了180度大转弯，甚至下达了3个月必须筑基的死命令。我是全大陆公认的废柴武灵根啊！宗门举全宗之力支持我筑基，而且看苏师姐那被吸干的样子，这事绝不轻松。不对啊，就算看着我的炼丹天赋，可丹峰那么多金丹长老，轮得到我一个武灵根来挑大梁吗？管他为什么，我现在这修为，就算有阴谋也只能当炮灰，不如趁着有人砸资源，先把修为提上去。只有筑基，才有掀桌子的本钱。师兄，5行精华的消息有了吗？没有。师姐，你探到矿脉了吗？还没。我听说你们这儿有火晶，还有什么5行晶元，是真的吗？我这儿啊，别的不多，就是灵石多，只要你有，我就敢买，怎么样？靠，整整3天了，一直卡在炼气11层，这12层怎么就是破不上去？丹药管够，词条加持，一路从8层冲到11层，现在丹田满了，经脉都充盈的发长了。可冲脉丹也吃了，就是不突破，是因为我武灵根资质太差，上限就这么高了吗？不可能，风阳大佬让我3个月到13层，就证明肯定有办法上去。有师傅不找，自己瞎琢磨什么？卡了1天没过去，就该去找风阳了。不行，就把他的破线词条先复制过来，说不定就迎刃而解了。孙师弟，峰主可在？峰主正在炼丹，一时半会儿出不来。白师兄先去耳室等吧。峰主脸色这么差，连一峰之主都被榨干了，宗门到底在谋划什么棘手的大事啊？坐吧。你炼气11层了？是，只是弟子到了11层，怎么都升不上去了，还请峰主解惑。运转引气诀，我看看。好，竟然到了如此境地，善，大善呐！难道宗门里都没人把这功法练到满级过？我本以为你会卡在炼气10层，等那瓶培元丹吃完，你来找我时，我再教你突破11层之法。没想到你的修炼天赋和炼丹天赋一样逆天，竟然自行突破。峰主的意思是我本该卡在炼气10层，是因为功法的关系。自然，凌霄峰剑诀锋锐，玄顶峰功法厚重，主峰弟子都有独属的功法用来突破瓶颈。可咱们丹元峰一脉和其他主峰都不一样，炼丹讲究中正平和，灵力一旦偏向某一种属性，就会影响丹药品质。所以我们丹元峰的弟子不能修那些有偏属的功法。我们没有其他主峰那样锋锐的突破方式，只能靠2样东西：服用丹药和灵力操控。可是弟子已经服用了冲脉丹，为什么还是卡在11层？冲脉丹只能助你突破10层之前的小瓶颈，10层之后需要的灵力成倍增长，它已经没用了。我本来是给你冲击10层用的，没想到你靠着何须引气诀自己越过去。你从入门到现在，是不是一次讲学堂都没去过？没去过。果然，这是常识。嘿嘿，弟子这不是有峰主您吗？您看，现在弟子不也知道了吗？也是你天赋发现的早，换做别人
有的你苦头吃，10层到11层，要么把功法练到炉火纯青之后的境界，要么靠极其昂贵的通玄丹配合固脉丹硬顶上去。现在你必须改变灵力的流转方式，将灵力从丹田引出，旋转着走，经气海、过密门、上大椎、回山中，每过一处窍穴，都绕一个小圈，一圈一圈，层层叠加。这个操作是要把灵力强行压实压缩。没错，现在你试试。好胀，就像有一根绳子在经脉里疯狂着绞着劲儿，给我压实。炼气12层，成了。这是灵力操控之法。拿去查缺补漏，这些是培元丹，还有2个月，你修炼到14层再来找我筑基。14层？之前不是说13层吗？是，弟子告退。风阳大佬把要求提高到了14层，这说明在他眼里，我的潜力足以达到14层。如果我把引气诀再往上练练，突破登峰造极呢？如果我把5行亲和的词条全复制过来呢？实在不行，把风阳大佬的破线词条也复制了。我要15层完美筑基，卷死这帮天骄！3天，4颗和虚引气诀。给我破！我操，这基础功法练到顶级居然自带洗髓功能，唉，这和重塑根基有什么区别？继续练，炼气13层，不要停，继续。复制词条次数冷却完毕。怪不得说修仙无日月，这一晃又是1个月过去了，还差一条水属性亲和就5行俱全了。来聚丹阁一趟，这个时间找我。正好出门透透气，看看能不能顺便摸个水属性亲和。峰主，炼气14层了，刚突破，还没稳下来。1个月不见，从12层窜到14层，就算我给了极品丹药，这也太离谱了。罢了，不管他有什么秘密，能快速晋级都是好事。这是水属性精华，一看就不便宜啊。这是从断魂渊带回来的玄渊之精。林师兄回来了。这不就在那？林师兄，峰主。林师兄怎么伤成这样了？和一只金丹期的大妖缠斗，虽然击杀了对方，但拼得太狠了。和金丹大妖缠斗还杀了对方？难道他是为了给我送这瓶玄渊之精，才被妖族围追堵击伤成这样的吗？妖孽收死！我要不要告诉他，这小子受伤其实和他关系不大？这水之精华确实是派他护送的，但遇到大妖纯属偶遇。他本来能跑，非要上去越级单杀，罢了，就让他感动着吧。差不多吧。林师兄这人情，我记下了。峰主，林师兄现在是什么修为了？居然能斩杀金丹大妖？系统复制水灵亲和子。筑基后期，距离金丹仅1步之遥了。我记得他去断魂渊时才筑基中期，怎么长得如此之快？他去断魂渊镇守，见妖就杀，短短几个月，修为一路狂飙，就要结丹了。以杀养道，进境神速也自然，可他杀性这么重，迟早会出事。复制水灵亲和天赋成功，检测到宿主以及其金、木、水、火、土5种灵根亲和词条融合中，恭喜宿主获得新词条5行亲和金。我操，5条蓝绿词条合成了金色词条，不用运功就能自动吸灵气，这简直是人形自走聚灵阵啊！你现在的5行精华已经全了吧？尽快回去炼化，然后来寻我为你护法筑基。峰主，弟子有感觉，可以突破到炼气15层。你确定？弟子有8成把握。好，我本来就给了你3个月时间，现在只过去2个月，你全力晋级。1个月后，无论你是否突破15层，都要开始筑基。是，5行亲和到底给不给力，就看这一下了。和虚引气诀开，这吸收速度太恐怖了。炼气15层到了，5行亲和配合顶级引气诀，这升级简直就像喝水一样简单。既然满级了，那就开始炼化精华，搭建筑基台。对啊，筑基之法杀说5灵根因为属性相克会有极大损耗，所以才准备5套精武。可我他妈一点损耗都没感觉到。我懂了，丹灵根不需要多余精华，是因为属性纯粹没有缝隙。这现在我虽然是5灵根，但我有金色的5行亲和，5行相生，我相当于是一个5行单灵根的缝合怪，根本没有损耗。我操，满了，经脉和丹田塞不下了，这多出来的3套半精华怎么办？筑基台的材料越多，以后的根基就越稳，管他那么多，给老子硬塞！我操，15层不是满级吗？怎么还有16层？不管了，丹田又空了，继续吸，拼了！啊，好疼！开始筑台，7层筑基台。你的筑基台怎么会这么大？你现在到底是炼气几层？弟子愚钝，还是14层？不，弟子突破了炼气15层。我之前一直不知道你为什么总是想要隐藏自己，猜到你是过分谨慎。原来如此啊！峰主什么意思啊？以后无论谁问你是几层筑基，你都回答炼气14层。天才哪里都有，但天才中的怪物只会遭人记恨惦记，若被他人知晓，他们会想方设法把你抓去研究利用，甚至是毁掉你。你现在太弱，在你强大起来前，除非必要，绝对不要出宗门。英雄所见略同啊！我本来就打算在宗门狗大结局的，弟子明白。
还有，以后尽量躲着点青云宗的苏清舟，这人贪财好色，万一他看穿了你，把你的消息卖给心怀不轨之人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是，弟子一定躲得远远的。宁。白晨，收敛心神，守住丹田。系统提示：境界突破，筑基1层。弟子看到大陆周围布满空间裂缝，裂缝前人类妖族和各种怪物在厮杀，尸山血海，那些景象是现在正发生的吗？竟然看得如此清晰，普通修士筑基最多只是一阵心悸，不愧是武灵根啊！武灵根不是最废物的灵根吗？弟子不该看到这些吗？上古时期灵气充沛，灵物遍地，那时武灵根才是真正的天之骄子。12000年前，天地巨变，玄苍大陆的灵气不足上古的1%。在如今的条件下，武灵根需要的资源是别人的5倍。同样的资源，培养一个武灵根，足够培养5个丹灵根天才。所以，武灵根沦为了废柴，被宗门抛弃。弟子明白了，那峰主说的内忧外患是什么意思？现在你该改口称我为师尊了。师尊在上，受弟子一拜。连个敬茶仪式都没有，这么随便的吗？乖徒儿，免礼。咱们玄苍大陆就像一艘缓缓下沉的船，你看到的那些裂缝，连通了大陆外的其他世界。外域魔物涌入，吃灵脉，吃生灵，他们把大陆当成了粮仓和狩猎场。所以宗门里金丹期的师兄师姐，甚至连宗主也没露面，是因为他们全都守在裂缝前阻挡魔物。是。那师尊逼我3个月筑基，我需要做什么？难道是要我去填裂缝？苏师姐，师尊，身体如何？徒儿无碍。白晨，之前给你的2阶丹方研究的如何了？啊，青运丹可会炼制了。回师尊，丹方背熟了，但一直没找到主材运灵花，所以从未炼过。今晚取一份材料给小师弟去试试。你可一定要成功。师姐放心。运灵花性极娇贵，火候稍有不慎就会毁掉药性，哪有这么粗暴直接扔的？别出声，看着。药性释放的时机，他居然抓得极其精准。我练了那么多炉，还有师尊手把手教，才勉强掌握的节奏。小师弟的天赋果然极强，要是能再强一些才好，这样我就能解脱了。嘿嘿，筑基了，有了神识外放就是爽，装逼如风，常伴无身。第一次炼2阶丹药就能成丹，而且还是6颗。白晨，你刚刚炼成这一炉，可有什么体悟？回师尊，弟子发觉凝丹时需要用灵力的柔劲拖住药液，不可强压，不可急催，要等它自行凝结，否则药力易散。不错，极其准确，你果然是丹道天纵奇才。师尊，材料。现在你按我说的做。等解毒草根融到7分时，就把清心草放进去。我操，听课也能长经验了！经验大条直接极其狂暴的跨越了一个小境界。师尊，您多说点，我爱听课。开！好啊！2阶中品丹药，峰内几位长老都不能保证次次出6颗，你第2次炼就能出8颗中品，哈哈哈哈！好！峰主令，从现在开始。你就是丹元峰的峰主了，之后和你苏师姐配合，加紧炼制青运丹。啊，我当峰主？师尊您没开玩笑吧？我他妈才刚筑基啊！为师现在就要动身去天烈峡，那边煞气突然暴涨，急需破厄丹，但此丹只能现场利用煞气炼制，峰长老一人已无法支撑，我必须立刻动身。峰内的事你先管着，修炼不懂找大师兄唐云阶，炼丹找苏清婉，其他问题等为师回来再说。可是跑得真快。恭喜小师弟荣任峰主之位了。师姐，你怎么看起来还放松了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青玉丹是送去断魂渊的，那边瘴气浓重，能损人心智。可最近天烈峡煞气加重，断魂渊的瘴气也跟着变异了。以前的青玉丹失效了，现在只有完美品质的青玉丹才能破障守心。可完美品质的丹药，之前只有师尊能炉出，前线根本供应不上。所以师姐你提前筑基也是被逼的？是，我也同你一样，被要求2个月内必须筑基。可我现在还没办法炼出完美品质啊！师尊走的是不是太早了？不会，只要你能成丹，那有我在，你必然炉完美。难道他的药灵圣体还能给别人加 buff？ 这说不通啊！再练一炉就知道了。开始吧。别看我，看炉。哦，
操！药灵圣体原来是这个意思，怪不得他憔悴成这样，原来是天天在放血啊！哎呦我操，这他妈不就是个人形药材吗？这词条就是白给我，倒贴给我，我也绝对不敢要了啊！我只想狗命，不想当移动血包啊！成了！小师弟，哦不，风主大人果然天赋异禀，弟子佩服啊！哪里，师姐过奖了。师姐，拿这么多玉灵花出来做什么？我们一次性也练不完啊，这得有500-600朵了，不眠不休也得练13天，我会被榨干的。没说让你一次性练完，留几盒现在用，其他的以后都归你管了。这玉灵花看起来挺多的，之前我在外面悬赏，怎么1朵都没收到？你以为玉灵花很好弄到手？怎么说？俗话说3步之内必有解药。断魂渊的瘴气伤人神魂，能解瘴气的玉灵花偏偏就长在最凶险的地方。断魂渊深处的伏骨爪踏进去，半炷香就骨肉消融。如果是以前，再危险也能踩到。可是半年前，断魂渊瘴气爆发，导致通往玉灵花区域的所有路径被切断。如今那里已被妖族完全占领，这直接导致我们的供应链断裂。玉灵花现在成了顶级战略物资。现在嘛，以后玉灵花的分配和完美青云丹的炼制，就全交给你啦，风主师弟。师姐，师尊为什么不把风主之位交给你啊？论资历，风里那么多金丹长老，论入门先后还有那么多师兄师姐，怎么也轮不到我这个刚入金的新人啊！你觉得师尊是在胡来？师尊是深思熟虑过的。深思熟虑？你没开玩笑吧？白师弟，你入宗时间短，其实我们和虚宗选风主不看修为，只看能力。这两个有区别？当然有，修为决定你有多强的战力，那是冲在前面杀敌的将；而能力决定你能带同门走多远，那是运筹帷幄的帅。一风之主要做的是教好弟子，统筹锋内事务，把资源用在刀刃上，为弟子争取更好的环境。我靠，这克拉不就是现代企业管理思维吗？和虚宗的体制也太超前了吧！可是师尊怎么就觉得我有这个管理能力呢？我只想慢慢苟着修炼啊！既然师尊之前一直把你当下一任风主培养，现在怎么突然又把这个烫手山芋丢给我了？我明明什么都没做。因为你还没引气就能练出完美筑气丹，你在鱼谷不需要开口，那些弟子就愿意为你奔走。这种让人愿意信你、跟随你的魅力，比修为天赋都难得。至于能力，你刚才第1炉就能总结出要点，第2炉大幅提升品质，这证明你有带徒弟的能力，也更说明你比我更是风主这个位置。我怎么觉得师尊把风主丢给我，你好像更开心了？被你发现了，因为我们几个师兄弟全都志不在此。门内除了剑锋的天骄可以筑基去前线，其他人必须到金丹方可。而我们单修甚至要比其他锋更晚才能进入战场。因为单修战力弱。谁说单修战力弱？只是因为我们一出现就会被敌人优先盯上。单修单打独斗是不强，但我们炼出的丹药能扭转战局。就像这青运丹，没有它断魂渊早被攻破了。如果是你，你会优先杀谁？我们单修的伤亡率甚至比冲在前面的剑修还要高。单战先杀奶妈，在修仙界当辅助，简直就是高危职业。可是即便如此，我们也想早点结丹，早点去断魂渊支援同门，普通弟子结丹就能走。但如果当了风主，必须到元婴才能去前线，所以你当风主，把我们都解放了，甚好。好家伙，搞了半天你们是嫌风主的位子绑人，妨碍你们去前线送死啊！这锅甩得可真漂亮。师姐，你这放血让丹药变完美的操作，不会是这段时间一直都在干吧？是啊，还好你承担稳定，跟你配合省血多了，不然和唐师兄他们配合，1炉最少要我5滴精血，有时候甚至要10滴。1炉10滴精血，怪不得你被吸成了这副纸片人的鬼样子啊！师姐，你这药灵圣体的作用要是传出去，就不怕被人抓走当成人形血包，天天放血？为什么要怕？我现在又不出宗门，等我能出去时，肯定有自保之力啦。就这么相信宗门里没有坏人？如果想到那些死在前线的长老，想到为了徒弟倾囊相交的风阳，这里的确值得信任。师尊有和你说过离青云宗的苏清州远些吗？有，师尊知道我能用血入药后，就严令我绝不能出现在苏清州面前。明年大考，那个长着透视眼，只要给钱就卖情报的苏清州一定会来。如果他敢看穿我的底牌，不管他是谁，必须弄死他。师姐，你这状态太差了，先休息下吧。我习惯了，不影响。这边多耽误一会儿，前线可能就会多牺牲1名同门。继续吧。再多的丹药也架不住这么放血啊！他都快燃尽了，我的完美熟练度快满了，快满了！呼，终于到了。师姐，这次你别动。你可以做到了。是。太好了，师姐，你不会真的燃尽了吧？吓死我了！原来只是睡着了。这几天真是辛苦你了，好好睡一觉吧。以前1阶丹药我都能10份一起练，现在筑基了，练2阶丹药，如果也能一次多份，那不就起飞了？试试。我
操！神石像被2只手同时疯狂拉扯，整个石海都在颤抖，灵力消耗太快了。现在的经脉快的能跑马，这颗1阶中品丹药丢进去，想都不想一声，给老子拧！时间没省下来，命差点搭进去。看来2阶丹药对现在的我来说还是太勉强，乖乖一炉一炉练吧。复制词条次数冷却完毕。又是1个月过去了，睡得真香。他这药灵圣体虽然要命，但加快熟练度是真好用。以后高级丹药我万一卡壳了呢？只要我不在别人面前用，应该没事。嘿嘿，师姐，借你词条一用。你在干嘛？我操，还好摸的是肩膀，要不我他妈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。95、4、3。师姐，你醒了真是太好了。你知道你睡了多久吗？我都担心死你了，还好你没事。停，别摇了，我头晕。复制成功。哦，睡了多久？6天。6天，完了，3天就要给宋长老他们送一次血，不然青云丹他们没办法。不用去了，你看，613朵玉灵花，我已经炼了500朵。宋长老来过了，我当着他的面炼了1炉完美青云丹，以后长老们都不用找你取血了。500朵玉灵花，就算是我，最多也只能出3000颗丹药，你居然出了5000颗。师弟果然是最适合当封主的人，多谢封主。世界都要碎了，我上不了前线，炼丹是应该的。师姐，你赶紧回去休养吧。完美青玉丹能抵御瘴气。如果我能把它攻到完美之上呢？是不是断魂渊的问题就迎刃而解了？等下一批药材到了，继续攻。9天不间断高强度炼丹，差点累死老子。封主，孙师兄，封主，你可千万别这么叫，您叫我平川或者小孙都成，这师兄2字，弟子万万担不起啊！被人一口一个封主叫着，还真有点不习惯。不过这种翻身农奴把歌唱的阶级跨越感爽。那个平川啊，找我什么事儿？弟子已经帮封主整理好了启示，这边请。封主，就是这里了。前封主离开匆忙，弟子便收拾了另一间启示，您看可满意？我十分满意，多谢。连续9天炼丹，可累死我了。今天必须好好睡一觉。平川还有事儿没说。林师兄，笑不出来咱就别笑了，怪吓人的。打扰了白封主。叫什么白封主？叫我白师弟，故意生分是不是？快坐。白师弟，师兄伤势如何？你拿到玄水精华时还昏着，我也没来及谢你。执行宗门任务罢了，师弟不必放在心上。林师兄这么晚来，是想要果味辟谷丹？是，我需要在门内养伤并结丹，半年后结丹成功，便直接前往天烈峡，所以数量要的很大。天烈峡那可是元婴7期才能踏足的战场，不愧是金色词条的天骄，越级杀怪就是基操。师兄这次想要多少？10万颗。10万颗，对别人是天文数字，对我来说1天就能搞定。没问题，辛苦你了，我先转你10万点贡献值。林师兄，我先不要贡献值，到时交货你帮我做件事儿，行吗？什么事？现在还没想好，但我保证绝对不是让你去谋财害命。好，到时如果你没有想做的事，那就还是10万贡献体。成交。距离大考只有半年，我还在发愁怎么对付那个长着透视眼的苏清舟，我自己动手有风险，到时候让林烈帮我把苏清舟打晕带过来，我就能极其安全的摸走他的词条，完美。我在哪儿？哦，对，我现在是丹元峰的峰主了。峰主，你醒了吗？进来吧。峰主，这是今日需要处理的公务，弟子先给您放在这儿了。这么多啊！回峰主，这只是比较着急需要处理，还有一些不急的，弟子还没拿来，弟子先退下了。药田干旱请求调配水灵根弟子，裴元丹剑敌请求排班炼制。我刚接任封主就让我批这些破玩意儿，我一个炼丹的懂个锤子的管理啊！孙平川，封主您叫我。这几天这些卷宗都是谁批的？是宋长老帮忙处理的。我觉得他处理的极其完美，帮我把这些卷宗全部给宋长老送过去，顺便去各位长老那儿把晕灵花都给我带回来。你就同他们说，本封主为了支援前线，要闭死关专心炼制青玉丹，封内这些琐碎的凡俗事务就全拜托给各位长老了。封主大意，弟子这就去办。馆里哪有炼丹香啊？封主，诸位封主和长老们前来恭贺您继任，已经在雅室候着了。好，我这就去。封主没有制服，爱穿啥穿啥，这衣服穿着舒服，就它了。恭喜白封主继任。谢谢，折煞晚辈了。白封主，你现在可是咱们何须宗最年轻的封主了。当日大考看你五色驳杂，还觉遗憾，哪成想你丹道天赋如此逆天。善，老夫早年炼制的寒蚕隐月袍，千年寒蚕丝，筑基后期全力一击，能挡3、5回，送你了。多谢莫封主。高级护身遁空符，极品灵剑，护身玉佩。清心诀，清心定神，有益炼丹。这是银月狼的软毛编织而成，可护手腕经脉。巨灵阵盘，防御道具这么多，看来我上次被追杀的事儿是真给大佬们留下心理阴影了。真羡慕风阳啊，
找到了能接班的弟子，自己拍拍屁股就跑天烈峡前线杀敌去了，哪像我封里那几个不成器的？没有，我也是被强行，哦不，临危受命。谁家弟子不是这样？让他们多管事就喊累，恨不得天天泡在术法阁不出来。弟子不争气，那就自己争气些，尽快突破元婴。突破了元婴，把封主令一丢，让他们自己折腾去，咱们也去天烈峡杀个痛快。冯阳这是没开个好头啊，勾搭着你们都要撂挑子跑路。回去我也抓个弟子培养，等我突破元婴，我也撂挑子走人。一屋子的橙橙子子啊！我这下个月的 CD 到底要先和谁打好关系呢？太难选了。127岁才金丹5层，一身极品的炼器词条，唯一一个修行相关的居然是个灰色负面词条，真是把所有的技能点全点在打铁上了。怪不得玄顶峰对弟子的修炼抓得那么变态，感情是峰主自己修炼太费劲，全指望徒弟给他长脸呢。一堆橙色和紫色词条啊，等回去全记在小本本上。下个月的 CD 优先挑个橙色的复制。白晨现在是峰主了，以后怕是再也不会回咱们鱼谷了吧？你这话说的，白峰主不是那种人，他就是太忙了。以前还能到处吹牛，说鱼谷出的天才是咱们兄弟，现在我都不敢提这茬了。人家是筑基期的峰主，我才炼气4层，好意思叫人家兄弟吗？老吕，你消息最灵通，白峰主到底为啥突然就成了峰主啊？风阳峰主去哪儿了？这事儿涉及宗门最高机密，我总不能往巨丹阁里硬闯吧？反正肯定是有极其紧急的大事儿，不然白峰主不会8天了连个人影都见不着。吕师兄、在吗？白师弟你来了！不，白峰主您来了。吕师兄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这么叫我，是和我生分了？那个，您现在是峰主了吗？峰主又怎么了？咱们以前怎么处，以后还怎么处？你入门比我早，叫你声师兄是应该的。你要是觉得不妥，我们互相称呼名字也行。别，您叫我名字行，我实在叫不出口。要不咱们就互相叫师兄，谁也不吃亏。行。白峰主好，见过白峰主。都是兄弟，不用这么正式。和吕师兄一样，互称师兄就是。我能顺利筑基，多亏了各位当初到处奔走，帮我打听5行精华的消息。这份情我一直记着。使不得！白师兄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我们就是跑跑腿打听消息，哪值得你行这么大的礼？各位待白晨，白晨都铭记于心。全是完美筑气丹，一瓶10颗，这得有150颗啊！白师兄，这太贵重了，我们可1分钱材料都没出啊！你们要是不收，那我是不是还得把你们之前给我买水属性精华的灵石还给你们？你们帮我跑前跑后是情分，我给你们的也是情分。怎么，只许你们帮我，不许我帮你们？你们要是不收，那以后我可没脸再来鱼谷见各位了。那我们就厚着脸皮收下了，白师兄大气，这就对了嘛！正好大家都在，今晚咱哥几个好好聚聚。这是清泉酿，善堂里50贡献值一坛的那个极品。我操，这酒我惦记好久了，一直没舍得换，50点啊！我做半个月任务都换不起，白师兄太豪横了。这第一碗酒敬各位，多亏哥几个奔走。还是那句话，咱们是兄弟，不分什么峰主不峰主，干！白师兄爽快，干！哎呀，坏了，光顾着喝酒，忘了让他去取回玉灵花了这件事了。抱歉，等久了吧？快进来。峰主言重了，弟子已将风物交托宋长老。另外，这是从3位长老处取回96朵玉灵花，请峰主查验。辛苦了，坐。这50颗完美筑气丹你拿去修炼，以后炼丹上有什么疑惑，随时来问我。我操！前任风阳峰主最大方的时候，一次也就赏我5颗，老板大气，老板万岁！谢峰主赏赐，弟子定当甘道徒弟。峰主，弟子还有一事禀报。峰主，按照规矩，峰主每个月必须亲自去讲学堂开1次课，明天就是您授课的日子，还请您莫要忘记。啊！让我去讲课？我他妈连课都没去上过一期，你让我去给人讲课，没搞错吧？平川啊，这个课可以不去上吗？历来也没有峰主不去上课的，这弟子也不知道行不行。知道了，你退下吧。真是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，离谱到家了！我连去讲什么都不知道，不行，我得先去讲学堂蹭一些课，看看别的长老是怎么糊弄啊，不是，是怎么讲课的。哟，峰主来了。哟，是啊，叨扰了。峰主是有事找老朽？那个，我是来听课的。峰主倒是好雅兴，请入座。我没看错吧？峰主来听课，4个月前大考，他还炼气2层呢，一眨眼人家筑基当峰主了，咱还在炼气期晃悠，这什么逆天巨魔啊！声音这么大，我他妈全听见了，闭嘴吧！查看属性，金丹7层的大佬竟然落得残疾，连本源词条都受损了，这就是前线的代价吗？肃静，开讲了。为什么我们丹修不能练有偏属的功法？因为炼丹讲究中正平和，火太旺丹枯，水太熟药散，所以这门最基础、最不偏不倚的和虚引气诀才是我们丹修打根基的唯一选择。你们知道修行之人最要紧的是什么？是灵根。
是道心。你们入我何须宗，可知我宗立宗之本是什么？承天命护苍茫，镇妖邪，又声名为正道之砥柱，守一方之太平。不错，但什么是护苍茫？是修炼有成，下山杀几个妖兽，那是给自己攒攻击，不是守护。真正的护苍茫是你明知前面是死路，还要往前走，是你明明可以躲，偏偏要站出来。你顶着何须宗的名字走出去，别人敬你3分，不是因为你会炼丹会打架，是因为何须宗这3个字是宗门无数代前辈用命填出来的名声。你们现在是守护者，将来要做护人者，总有一天你们会明白，到时望尔等可以不愧为何须弟子，不愧为人族修士。他们不怕死吗？莫峰主、洛峰主，所有的长老都盼着去前线，和他们比起来，我那点想苟到大结局的心思实在是……我操！我一个两世为人最大的心愿就是苟活的穿越者，刚才居然被说的激情澎湃，恨不得现在就冲到前线去跟妖魔拼命。这韩长老的思想品德教育课也太成功了吧，差点被洗脑了！稳住，必须稳住！峰主还有别的事寻老朽吧？确有事请教韩长老。峰主无需多礼，请坐。老朽知无不言。长老慧眼，明日就是我授课的日子，我实在不知该讲些什么。峰主大可放心，讲什么全凭讲课人的想法，讲些修炼经验也可，不必非要讲丹方火候。平日也有筑基弟子来代课，随便讲讲就是了。多谢长老指点。还有一事，师尊离开匆忙，我又刚筑基，诸多修行常识还懵懵懂懂，请长老赐教。炼气期靠五感，筑基之后就要神识，炼丹可一扫便知火候。不知峰主如今神识可探查几许？我17层筑基，神识都能放30丈，装14层。那就往手里报。如今全力施为，大约可探出10丈开外。10丈，老夫当年筑基初期苦练了1个月，才堪堪摸到10丈门槛。峰主刚筑基不到10日便能做到，果真非同一般呢。完蛋，爆少了还是装到了？那应当如何修炼神识？我现在可以去藏经阁兑换功法吗？若是峰主都没资格，谁还有资格？您只管去便是。除此外，峰主可还有其他特权？每月可领2万点贡献值供奉，炼制额外丹药另算。2万！藏经阁6层级以下，峰主可随意出入，亲传弟子的功法任意选用。最重要的是，峰内所有资源的分配由峰主说了算。我操！2万底薪，藏经阁 VIP 中 P， 全峰资源调配权，这他妈哪是打工人，这他妈就是直接把公司账户交给我了。凤阳大佬，您走得好啊！这峰主我当定了。